是夜，月凉如水，一道倩丽的身影偷偷摸摸地闪进了紫竹院。今日翼王府大喜，翼王风景玉终于娶了他的白月光。虽然是个侧妃，但婚礼的隆重程度可是比当年娶正妃不知气派了多少。王爷，今晚不陪瑶儿吗？本王染了风寒，爱妃身体为重。4年没见，这狗男人越发的俊朗非凡。臣妾不介意。看来传言是真的了，翼王可能真的不行。从他这个正妃被关到了别院后，翼王4年不曾纳妾，清心寡欲了4年，这是正常的男人吗？反正苏寒烟不行。不过话说回来，苏寒烟记忆中的风景玉挺行啊。当年他刚一穿越过来，一点思想准备都没有，就被压着折腾的死去活来。后来那个狗男人提起裤子就把他关到了冷院，目光突然一凝，一个小奶包鬼鬼祟祟地窜进了院子，身上背着个巨大的包袱，捯饬着小短腿靠近了卧房。这小崽子明明睡了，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坏人，欺负我娘亲还敢娶别的女人，让你尝尝小爷的厉害。蛇、老鼠、蜘蛛，最后还放进去一只大马蜂，这真的是他的儿子吗？蛇！风景玉目光一凝，老鼠！王爷救我！风景玉的脸色难看，抓起了匕首钉在了蛇的7寸，然后将林慕瑶抱了起来，抖落了那只肥硕的老鼠。谁？本王问你们，4年前王妃可诞下一子？下面跪着的几个丫鬟婆子面面相觑，一时竟无人开口。都哑巴了吗？说话！回王爷，当年王妃被关在落梅轩时，王爷告诫奴婢们不许管王妃的吃喝用度，所以王妃何时生的孩子，奴婢们并不知晓啊。一群废物！王爷，王妃的贴身婢女翠翠或许知晓，她在王妃的内院，属下不敢擅闯。这些年府中并不曾给她月供，她如何过得如此安逸，还能养一个孩子？他记得苏寒烟穿的是上好的丝绸罗裙，而且那个小包子白白嫩嫩，一看便是养得极精致。说话！王爷，王妃确实有一些赚银子的手段，这个奴婢们说不好，还请明日王爷自己去落梅轩看看，就知道了。滚！他这些年对苏寒烟不闻不问，除了因为大婚当夜他给自己下药，更是因为他是皇后赐婚，他父亲是刑部尚书，是太子党，只是没想到那女人的胆子倒是不小。小姐，外面已经好多人了，今日还开诊吗？开，把开诊的牌子挂出去，然后让永善堂的伙计来取草药。哦，顺便告诉他们，这次是改良的配方，要贵10两银子。当然，如果他们愿意做代理推广我们的药材，可以便宜5两。明白了，小姐。站住！转过来！回去再和你算账。好久不见啊，王爷。风景玉目光一沉。打扰了。路过，王爷继续啊。娘亲，你放开我，我要和渣男决斗。小祖宗，你可闭嘴吧。娘亲，苏寒烟，你好大的胆子，竟敢在王府中与人私通！无凭无据，王爷可别血口喷人。没与人私通，难不成还是本王的孩子？小爷我就是……王爷就当我无性生殖好了。春宵一刻值千金，美人还等着呢。
王爷快些回去吧。本王的事岂容你指手画脚？今日不把话说清楚，就别想离开。坏人，放开我娘亲！王爷把我关在落梅轩4年，不闻不问，现在倒是想让我把话说清楚了。哼，很可惜啊，我没什么想说的。啊，有刺客！在风景玉转头的一瞬，一颗烟雾弹啪的炸开。娘亲，我们为什么要逃？我可以保护你的。你可省省吧你！我问你，苏小团，你怎么知道他是你爹啊？我听见了你和翠翠的聊天，你亲口说的。苏小团，偷听别人说话是不对的。我没有偷听啊，我是光明正大的站在窗子下，是你们没有看见。你矮，你有理呗。把落梅轩伺候的所有下人全部给本王带过来。王爷，今晚是我们大喜的日子，您消消气，别气坏了身子。你去休息吧。王爷，您真的不陪陪瑶儿吗？瑶儿一个人怕。爱妃若害怕，便叫个丫鬟在一旁伺候着。大夫，俺和俺家婆娘成亲快3年了，她那个肚子一点动静都没有。是俺的问题吗？平时行房事都正常吗？嘿嘿，挺正常的，俺挺持久呢。这包是你的，这包是你老婆的，回去煎水服用，1周之后再来取药。7两银子。下一个。大夫，我对着我家夫人硬不起来。那对着别人呢？比如青楼小娘子？有感觉，也硬不起来。明白了。那1天1次，1周即可，一共5两银子。一连整了6、7个。苏寒烟腰酸背痛，天色也彻底黑了。唉，都回吧。唉，再不走王府关门了，明儿再来啊。王爷，王妃的生意倒是兴隆。嘿嘿，王爷可是要瞧病？虽然我这要收摊了，但都是自家人，可以行个方便的。苏寒烟，你找死！臣妾知道这种事情说起来挺难为情的，可是有病咱得治啊。王爷年纪轻轻，正是血气方刚。闭嘴！好好好，我不说。那王爷回去用水煎服，1周见效。这2包就当是我送给王爷的新婚礼物了，之后王爷再来买，我给你打8折。一派胡言！本王这就让你知道，本王行不行？王爷这样，臣妾容易把持不住呢。别妄图用这种手段勾引本王，你的小心思本王一清二楚。勾引他？自己怕是有病吧？本王问你，那孩子可是本王的？不是，是臣妾抱养的。冷院寂寞，养个孩子解解闷。风景玉松了口气，他记得那晚之后，他让人送了避子汤给苏寒烟。你们在做什么？你又欺负我娘亲，你这个大混蛋！风景玉松开了苏寒烟，突然眉心一皱，一口鲜血喷了出来。小奶团吓坏了，连退了好几步，他居然把自己的渣男老爹打吐血了。你没事吧？你等等，我去叫人。风景玉直挺挺地倒下了。娘亲，我把他打死了。不关你的事，先回房间等着娘亲好不好？王爷，该回去了。啊，你快去找大夫，你家王爷晕倒了。王妃，王爷不是第1次发病了，他不让我们声张，普通的大夫也治不好。王爷从不肯请御医来治。苏寒烟挑眉，看来这翼王的小身板也不怎么样。那现在怎么办？属下这就带王爷回去，喝些药，过2日便好了。只是这病时常发作，每次王爷都是极其痛苦的。
苏寒烟没想到，风景玉还有着不为人知的脆弱一面。你家王爷这是中毒了吧？这属下不知。那你就把人带走吧。你会医术？会呀，南柯的各种疑难杂症，简直手到擒来。日后王爷想，本王说的不是这个。哎，痛！这是手腕，不是石头。病成这样，力气还这么大，真是要了命了。本王再问你一遍，如何诊出本王体内余毒？再敢有一句废话，本王明日就让人守在落梅轩前，一个闲人都不许进。狗男人这是要绝了他的生意。我不仅能诊出王爷的顽疾，还能医治呢。怎么，王爷敢让我治吗？你若真有那本事，本王有何不敢？王爷就不怕我做什么手脚吗？毕竟在王爷眼里，我也算是皇后的人吧。本王若是有个意外，王妃自然要陪葬。这男人是真的狗。王爷中毒时日已久，余毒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彻底清除的。给王爷治病可以，不过我有一个条件，我要求恢复每个月的月钱，并且把这4年少给我的全部补给我。追营，明日通知账房清算王妃这4年的月钱。多谢王爷。苏寒烟看在银子的面子上，给风景玉施了针。1刻钟之后拔出，银针全部都变成了黑色，这比他想象的还要严重。也不知道谁当年下手这么狠。风景玉有命活到今天，也是拼人品了。感觉怎么样？尚可。尚书府可有人精通医术？本王并未听闻。王爷相信这世间有神仙吗？风景玉一愣。有一天臣妾做了个梦，梦见臣妾是天女下凡，来拯救广大男性同胞。所以第2日醒来，忽然间就习得这一身本领了。一派胡言。臣妾真的是小仙女，王爷怎么不信啊？滚！此事当真？是的，娘娘。奴婢亲眼看到王爷今早从落梅轩出来，奴婢也同落梅轩的下人打探过了，王爷的确是昨晚进去后就没出来过。凭什么？贱人！他大喜的日子独守空房，而王爷第2天就留宿在了苏寒烟那里。自己一嫁进来，弃妃反而得宠了，传出去岂不被人笑死？去落梅轩。落梅轩内，苏寒烟正穿着自己自制的背心短裤，蹲在药圃里除杂草。妹妹给姐姐请安。就这灰头土脸的样子，王爷会喜欢？妹妹不必客气。有事？昨日便想来给姐姐请安了，只是白日里一直陪着王爷，没得空，姐姐不要怪罪。不会，王爷雨露均沾，晚上就会来陪我了。一个小侧妃还想骑到他的头上，气不死他。果然，林慕瑶的脸色霎时变了。这时，外面突然有人叫了一声王爷。姐姐教训的是，妹妹知错了，还请姐姐责罚。怎么回事啊？回王爷，臣妾今日才来给姐姐请安，惹了姐姐不快，都是臣妾的错，姐姐教训一下臣妾也是应该的。这演技在他那个时代妥妥的影后啊。起来，日后无需给他请安。不可，姐姐是正妃，礼节不可废。王府的规矩都是本王定的，本王说不用就不用。苏寒烟懒得解释。撒谎！娘亲什么都没做，她就是个戏精，娘亲才懒得教训她。都是臣妾的错。戏演完了就请回吧，赏钱我就不给了。你先回去吧。王爷不走？整个王府都是本王的，本王想在哪里就在哪里。我们走。翠翠在一旁吃瓜吃得津津有味。弱鸡一个。去给王妃梳洗打扮，
1个时辰后随本王入宫。干嘛？皇后寿辰，你不想去？不想。臣妾马上就要接诊了，王爷还像以前那样说臣妾在养病就是了。不想去也要去。王爷也看见了，这4年我都规规矩矩待在落梅轩，王爷真的不用再试探了，臣妾只想做一个与世无争的咸鱼。你规规矩矩，本王会信？去也不是不行，只是臣妾下午还要接诊，这1个人平均10两银子，10个人那就是100两啊。本王给你500两。王爷爽快人，臣妾给王爷办个会员卡，以后来看诊开药通通88折。免了。这次入宫，小姐就能看到老爷夫人了。听说大少爷也回来了，他们一定都很想小姐。想他会4年对他一直不闻不问。大少爷从前最疼小姐了，他回来了，王爷日后定然不会再冷落小姐。苏寒烟眉心皱了皱，他对自己这个名义上的大哥有印象，战功赫赫的大将军，太子的左膀右臂。走吧。好险好险。松手。王爷把我关在落梅轩4年，我早就不习惯穿这些繁琐的衣裳了，若是当众出丑，丢脸的还不是王爷你吗？哎呀呀，王爷和小姐好配呀。娘亲是小仙女，渣男爹爹他不配。你要盯着本王看到什么时候？王爷怎么知道我在看你？你难道没看？王爷，我这心里感觉怪怪的，有种不祥的预感。皇后的寿辰，你说这种话是不要命了，还是笃定皇后不会杀你？臣妾这不是只同王爷说吗？到了皇宫，臣妾绝对不会乱说话的。你想说什么？不管王爷信不信，这4年来，臣妾真的没有和苏家以及皇后有过任何联系，所以万一入宫后有什么意外的话，王爷可千万要保住臣妾这条小命啊！俗话说，一日夫妻百日恩，况且王爷体内的毒还需要臣妾来解呢。你威胁本王？臣妾哪敢呢？之前的通通不作数，从今以后，臣妾就是王爷的人，有福同享，有难同当。你太吵了，闭嘴！属下见过夷王、夷王妃。大哥。苏将军，好久不见，可否请王爷行个方便？属下想同小妹，夷王妃说几句话。苏将军与王妃也有4年未见了，不过宴会快要开始了，王妃记得快去快回。我昨晚便传消息给你，告知你无论如何不要参加今日的寿宴，你怎么不听话呀？昨晚，他忽地想起来了，昨晚风景玉留宿在了落梅轩，追影就在外面守着，怪不得风景玉那狗男人一定要带自己来，原来是截了消息。怎么，你没收到吗？收到了，只是我听说大哥回来了，我太想念大哥，所以跟来了。胡闹！你知不知道这场寿宴是鸿门宴呐？大哥，到底怎么了？哎，你同夷王说，我们兄妹太久未见，想跟着我坐一起。苏寒烟已经猜到了，皇后的寿宴恐怕是专门为了风景玉的，或者说除了太子的其他几位皇子准备的。我是翼王妃，自然要跟翼王坐在一起。大哥不必担心，翼王会保护我的。随机应变，保护好自己。王妃可是接到了什么新任务？都说了我是一个弃子，王爷怎么不信呢？不过我倒是知道了一些消息，王爷想听吗？巧了，本王也得到一些消息，王妃想听吗？这场宴会恐怕会生变故，王爷要保护好臣妾啊。昨晚那密函是你大哥传来的吧？你不怪本王劫了你的心？所以王爷要保护好臣妾，否则臣妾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皇上皇后入席后，宴会便开始了。
这种宴会无非也就是歌舞表演。王爷，咱们的情报是不是不准啊？话音刚落，他就见到风景玉的瞳孔猛地一缩，下一秒他被用力的一拽，一柄泛着寒光的长刀贴着两人的胸口划过。变故发生的猝不及防，刚刚还在表演杂技的一群人突然发难，宴会请客一片混乱。来人，护驾！风景玉护着苏寒烟被左右夹击，他好像武力值很弱，这一会儿功夫肩膀就挨了一刀，不过并未伤到要害。很快刺客就被涌进来的侍卫捉拿，好几个皇子受伤，包括太子。皇上震怒，刚要审问，那几名刺客突然齐齐的吐血身亡。王爷真是临危不乱啊！杂技班是端王请来的，实际却是皇后的人。一石二鸟，好阴险！去你院子。啊，臣妾院子乱得很，苏小团他太吵了，王爷还是回去好好歇息吧。不管怎么说，你也是本王明媒正娶的王妃，本王以前冷落了你，是本王之过，今后定会常常留宿。臣妾挺喜欢被冷落的，王爷继续保持就好。王妃，属下去拿些伤药，劳烦王妃替王爷包扎一下伤口。给我站住！王爷，果然什么主子带出来什么丫鬟。你来的正好，你替小爷把鸡宰了。在王府养鸡？你们还养了什么是本王不知道的？这时一只粉色的小猪哼哧哼哧的从屋子里跑出来，后面还跟着只鸭子。苏寒烟。苏寒烟耸耸肩，刚要开口，王爷，你怎么来了？怎么哭了？臣妾听追影说王爷险些遇刺，还受了伤，就赶紧跑过来看看。王爷伤得严重吗？怎么不请大夫包扎一下？小伤无妨，瑶儿无需忧心。苏寒烟翻了个白眼，这秀恩爱都秀到自己的地盘了，简直太不要脸。他弯腰捞起那只老母鸡，对着二人就扔了过去。要秀回去秀，别带坏他的儿子。苏寒烟，抱歉啊，这鸡太没眼色，到处乱飞，也不知会不会惹人厌烦。王爷这一掌打得好啊！姐姐是在怪瑶儿擅闯落梅轩吧？是瑶儿不对，瑶儿只是太担心王爷了，姐姐不要生气啊。妹妹太敏感了，我骂的是鸡，妹妹怎么会是鸡呢？够了！王爷，我们回去吧，别因为臣妾伤了王爷同姐姐的感情，都是臣妾的错。你们是想吃红烧鸡块还是辣子鸡？辣子鸡。一大一小异口同声，欢欢喜喜地跟着苏寒烟后面去拔鸡毛了。这个侧妃好茶啊，小姐以后可要小心，别被他给算计了。人不犯我，我不犯人。若他偏偏不长眼睛，我有100种方法让他跪下来叫爸爸。翠翠，忙完给我准备衣服，吃过晚饭我要出门一趟。小姐又要去德和书局吗？现在王爷明显更加的关注小姐了，万一被王爷发现，他会被气疯吧。苏寒烟写话本子已经3年了，比治疗男科疑难杂症还要早半年，如今已经有了惊人的粉丝数量，并且和京都最大的书局德和书局达成了长久合作。他给自己取了个风骚的笔名多情客。放心，我天黑出去，熟门熟路，有经验的很。再说风景玉现在应该是娇妻在怀，哪有时间理咱们呢？哎呦，我的小祖宗啊，总算接到你了。又有几个姑娘染了花柳病，你快同我去瞧瞧啊。我说花姐，你这儿好歹这么大一个妓院，得保证姑娘们的健康啊。3天2头有人染病，这样下去小心关门大吉。哎呦，呸呸呸！小丫头片子，嘴怎么这样坏呀？
小心老娘把你扣下接客。切，那花姐，你也要有这个本事才行啊。哎呀，好妹妹，快帮姐姐瞧瞧，下面疼得要命啊！另一个姑娘撩开裙摆，大家七嘴八舌地说着自己的病症。都闭嘴，一个一个来。花姐客气啊。哼，老娘还不知道你吗？小财迷，银票给的不够多，下次怕是路过都要绕开醉春楼呢。花姐有客，你自己逛吧，想要吃夜宵就自己同厨子讲。苏寒烟哼着小曲，刚要转身下楼，突然看见花姐一脸陪笑地引着一个男人往上走。那男人虽然戴着半边银色的面具，可苏寒烟还是一眼就认出来，正是风景玉。风景玉居然逛青楼，这个发现让苏寒烟很兴奋，这都是素材呀。下一本就写冷面太医的花心小娇妻，他准备从另一边的楼梯下去，一转身，当朝太子风景兰。这什么情况？白日才发生了皇宫行刺的事件，晚上一个两个都来逛青楼，难道是压力太大需要排解？王爷，这是上个月搜集到的情报，属下把可能对王爷有用的信息都筛选出来了。苏寒烟猛地顿住脚步，他似乎听到了花姐的声音。太子也来了。是，柳蝶是他的人，需要属下除掉柳蝶吗？不必打草惊蛇，留着也许日后有用处。苏寒烟听得心惊肉跳，宫斗太可怕了。苏寒烟正准备悄悄撤离，突然走廊的尽头出现了一个人。你是什么人？这一吼差点把苏寒烟吓没了，不管东西南北，他转身就跑。站住！苏寒烟灵光一闪，从腰间抽出了一个纸包，扬手朝着身后的人撒去。啊！可惜了他的一包花椒粉，他不敢耽误，闪身躲进了拐角。苏寒烟进入空间，一屁股坐到了椅子上，好半天才平复了心跳。人呢？怎么回事啊？回王爷，为了防止有人偷听，这边是不同外面的，是个死胡同，只有那边一个入口。可刚刚那人就突然消失不见了。真有人？见了鬼了？是鬼就好了，只怕有人装神弄鬼。属下办事不力，请王爷责罚。起来吧，随身携带调料包，有点意思。属下马上去彻查厨房的人。查不到就算了，也许是不小心经过的局外人。哟，你怎么还在呢？我去了个茅房，然后就迷路了。你快让人送我下去吧。一个青楼怎么设计的和迷宫一样啊？快送他下楼吧，真是蠢的可以。苏寒烟出了醉川楼，才彻底的松了口气，一转身却撞上了个人。抱歉，我玉佩掉了，你没事吧？无妨无妨。等等，你的书掉了。太子追妻，傲娇王爷。给我！你是苏寒烟？你认错人了。来人啊！救命啊！非礼了！好配呀，强攻弱受。王妃。念。别。文案：太子风景兰大权在握，要风得风，要雨得雨，唯独对自己的皇帝风景玉无可奈何。傲娇王爷明明心悦皇兄，偏偏口是心非，太子能怎么办？宠着呗。别念了，哼！苏寒烟，解释一下。王爷，我错了，我就是一时好奇买来看看。最近你和太子的 CP 特别火，你不知道吗？哎，多情公子，你认错人了。哎，怎么会呢？咱俩合作那么多次了，莫不是多情公子找到新的合作数据了？你有什么不满意可以提呀，价格好商量。你上次说的太子啊，跟夷王……别说了，求您别说了。
我还有事儿啊，先走了。多情公子新书写完，记得找我，价格可以再提高5成。王妃本事倒是大得很，让本王大开眼界。恳请王爷让我回家交代一下后事，立个遗嘱。小姐，你总算回来了，担心死啊！王爷，苏寒烟拼命地给他使眼色。主仆4年，翠翠秒懂，这是让他去销毁证据。站住！去王妃书房，替王妃把她的著作都搬出来给本王瞧瞧。是。很快，追影就捧着一摞子书出来了。王妃真是好文采，在翼王府着实是委屈你了。王爷，臣妾真的错了，下次再也不敢了。请王爷再给臣妾一个重新做人的机会吧。好啊，那就请爱妃再写一本，就写本王和爱妃惊天地泣鬼神的爱情故事，写完记得亲自送去给本王看。王爷，不好了，侧妃娘娘她不会是去了吧？怎么回事啊？王爷还是随奴婢去看看吧。侧妃娘娘她似乎不小心中了春药。王爷快去给侧妃做解药吧，臣妾一定洗心革面。你同本王一起去。啊？别废话，走。王爷，臣妾好难受啊。怎么回事啊？臣妾也不知道，臣妾只是喝了厨房炖的汤，之后厨房的嬷嬷说汤送错了，臣妾喝的那一碗是要送去洛梅轩的。黎慕瑶的话刚好被跟过来的苏海烟听到了，自己什么时候让厨房炖过汤了？姐姐让人炖了汤，定有用处，却让我不小心喝了，姐姐不会怪我吧？苏寒烟一脚踹开了门。妹妹怕是进府晚不知道吧？厨房是从来都不会送东西去洛梅轩的，这是王爷的命令。不知是哪个嬷嬷说的，我倒是很想看看，心里还惦记着我的人可是不多了。王爷，臣妾什么都不知道，臣妾还想着那个嬷嬷怎么看起来野生的很，怕是有人要陷害姐姐同臣妾，请王爷替我们做主。风景玉的神色晦暗难测。王爷，臣妾真的很难受，求王爷疼疼臣妾吧。啊！苏寒烟冷笑，这女人还真是有些本事，自己服了春药勾引风景玉，还不忘提前把锅甩给别人。本王这就让追影去请大夫。王爷就能帮臣妾。王爷，春药臣妾可以解呀，很容易的。黎慕瑶看他的眼神瞬间充满了怨恨，恨不得杀了他。妹妹即使中了春药，对身体必然是有影响的，万一和王爷一夜云雨，不小心怀了孩子，生出来怕也是个痴儿。你来给瑶儿瞧瞧。王爷，瑶儿不想。啊，有病得治啊！妹妹不要怕，很快就不难受了啊。妹妹这汤没少喝吧？先喝了。这是什么？这是苏寒烟配制的独家秘药，里面加了黄连、苦胆、辣椒面，还有一些巴豆粉，本来是用来驱虫的。妹妹别紧张，这只是一个前药，让妹妹接下来施针不那么疼。还要施针？当然了。啊，妹妹可别乱动啊，若是不小心扎到别的穴位，可是要命的。苏寒烟说着，又一根针扎了进去。3根银针就可以解决的问题，他足足给黎慕瑶扎了9针，其余6根根本就没往穴位上扎，单纯就是为了让他疼。妹妹感觉好点了吗？好了。一杯茶喝下去，他突然捂住了肚子，神色痛苦地往外跑。你对瑶儿做了什么？解春药啊，等妹妹将体内的污秽排掉就好了。
王爷无需担心。哼，别以为本王看不穿你的小手段。哼，臣妾有个小毛病，就是受不得委屈，睚眦必报的性子怕是改不了了。王爷见谅啊。接下来的几天，苏寒烟都老老实实的待在落梅轩，咬着笔杆子去写他和风景玉可歌可泣的爱情故事。可就算他把头发戳成了鸡窝，也下不去笔呀。别说爱情故事，他和风景玉压根就没有故事。小姐，不好了！大惊小怪的，想吓死我。唉，不过小姐我确实不太好。不是你，是小少爷不见了。什么？什么时候？怎么不见的？小少爷平时就算是溜出去，也会提前告诉奴婢的。可今儿都已经1个时辰了，小少爷还没回来。奴婢把院子里里外外都找了，发现了小少爷的百宝囊。怎么办呀，小姐？都怪奴婢没有看见小少爷。没事，团子应该还在王府，别急。苏寒烟说完起身，去小奶团的房间里拿出一个鸟笼，里面有一只五彩斑斓的鸟。啊，对，奴婢怎么把他给忘了？他一定可以找到小少爷的。你在家等着，我一个人去。小姐，你小心点儿。你娘居然敢欺负我姐姐，今天我就替我姐姐教训一下你这个小杂种。死胖子，等我娘来找你就完了。是苏小团的声音。你谁啊？没有侧妃娘娘的允许不能进去。让开，别让我说第2遍。赶紧滚！哪来的死丫头，敢到这里来撒野？嬷嬷抱着自己的手臂，哀嚎地蹲在地上。你敢咬我？娘亲，哪里疼？让娘亲看看。一点儿也不疼，娘亲别担心。你就是欺负我姐姐的人，哼，狐狸精！苏寒烟猛地转头看向他，眼神冰冷。看什么看啊！小爷今天大发慈悲放过你们，赶紧带着小杂种滚！滚？恐怕不行。是你把我儿子掳来的，哪只手打了他？哦，对了，你还踹了他。怎么了？姐姐，这是做什么？我做什么你不清楚吗？瑶儿不知道姐姐什么意思，不过既然是小孩在玩闹，姐姐就不要认真了，让奴才们看见了，还以为姐姐欺负小孩呢。他小孩子？李慕瑶，你给我听好了，我苏寒烟从来都不是好欺负的，敢碰我儿子就是找死。姐姐何必这么认真？我让子玉给姐姐赔个不是就是了，还不过来给王妃道歉？免了。你过来。姐姐，你快让这个狐狸精滚开！真不敢相信这小公子是翰林学士之子。姐姐，你不要欺人太甚，子玉只是个小孩子。以后见了我儿子绕路走，知道吗？谁稀罕找小杂种玩啊？见他一次，小爷我打他一次。团子，我们走。姐姐，我好痒啊！王爷，你快救救子玉吧。怎么了？子玉来看臣妾，不知怎的跑到了落梅轩，把姐姐收养的那个小孩子带过来一起玩耍。都是小孩子，难免磕磕碰碰，姐姐却不依不饶，追来紫竹院，对子玉用了些手段。现在子玉的手脚都是水泡，痒得要命。臣妾求王爷救救子玉吧。可请了大夫？请了，大夫医不好。子玉现在情况很不好，说是被我爹娘看见了，必然要心疼死。你想让本王怎么做？风景玉看着他，墨黑的眸子无波无澜。去请王妃给子玉医治。姐姐想要教训子玉，已经达到目的了，没必要和小孩子较真。他若还是咬着不放，等子玉好了，臣妾亲自带着他去给姐姐赔罪。好，你先回去吧，本王去落梅轩。
别哭了。臣妾就知道王爷心疼臣妾。王爷，您先回房换身衣服，喝杯茶水，再去也不迟啊。风景玉摆摆手，皱眉转身朝着洛梅轩走去。听黎慕瑶的意思，小团子受伤了，也不知道伤得严不严重。王爷若是来做说客的，就请离开吧。李子玉欺负他了？他打我耳光，还拽我，我娘亲都舍不得打我。侧妃该不会和王爷说是小孩子玩闹吧？他可真是好意思啊，是他弟弟来洛梅轩把团子掳走的，是谁教唆的？王爷心知肚明吧？瑶儿本性不坏。他不坏，我坏行了吧？我们要吃饭了，请王爷离开，恕不远送。苏寒烟，给他个教训就是了。真若闹起来，丢人的是你。王爷也觉得李子玉是小孩子吗？就算是小孩子，欺负我儿子也不行。闹起来又怎么样呢？我平生最不怕的就是丢人。这件事情没得商量。他若不想他弟弟手脚溃烂而死，就拿出点诚意，而不是用王爷你来压我。王妃，王爷亲自过来，您能不能去看看？不能。快吃，等会儿凉了。追影，属下在。以后多留意洛梅轩，尤其是苏小团，别让他遇到危险。属下遵命。王爷，姐姐可同意了？他不愿来。姐姐真是好大的气派，连王爷的面子都不愿给。本王问你，李子玉怎么知晓洛梅轩在哪里？又为什么会无缘无故去把苏小团带来？是臣妾见子玉在府中无聊，就告知他洛梅轩有伙伴，臣妾只当他们都是小孩子，可以玩到一处，没想到姐姐这样宝贝那个孩子，都是臣妾的错。这件事本王不再插手，你们自己解决吧。王爷，你是不是生瑶儿的气了？瑶儿真的不是故意的。侧妃娘娘，王爷今日很累了，况且王妃她也不是不讲道理的人，您若同她道歉，她定然会救李小公子的。王爷好生歇息。都是那个贱人，一定是他同王爷说了什么，否则王爷绝对不会这样对我。娘娘，小公子现在情况很不好，您还是想想办法吧。去洛梅轩。不好意思啊，侧妃娘娘，天色暗，没看清是您大驾光临。大胆贱婢，见到娘娘竟然不行礼。我家小姐我都不需要行礼，你家娘娘更没这待遇了。贱婢，竟敢对我家娘娘口出狂言。算了。唉，翠翠，哪只野狗在乱吠啊？这么晚了，侧妃娘娘有何指教啊？妹妹是来给姐姐道歉的，求姐姐高抬贵手，别和我那不成器的弟弟一般见识。还有别的事？求姐姐救救子玉。救他？他怎么了？白日里不是还神气十足吗？子玉怎么了？姐姐难道不清楚？他怎么样关我什么事啊？翠翠，送客。苏寒烟，你简直欺人太甚！若不是你使了手段，子玉怎么可能突然这副样子？没错，就是我。不过我暂时不会救他，等他烂掉了手脚，我可以考虑保他一命。子玉还是个孩子，苏寒烟，你好生歹毒。是啊，你才知道吗？所以以后别惹我，懂吗？小姐，您快出来看看吧。怎么了？黎慕瑶又来作妖了？不是，是整个李府的人都来了。黎大人、黎夫人，反正好多好多的人都在院外跪着呢。哼。苏寒烟不甚在意，继续慢条斯理地吃着早餐。小姐，你还是出去看看吧，万一这件事传出去，对小姐的名声不好。娘亲，那个胖子是不是真的会死呀？娘亲，还是救一救他吧。
是李某教子无方，求王妃高抬贵手，救我儿一命。李大人言重了，给小公子服下，水泡就可以消退了。多谢王妃。今日之辱，我定然会加倍讨回来。拭目以待。侧妃可别让我失望啊！让我回苏府做什么？苏寒烟冷笑，4年了，他们都不曾来看过他一眼，现在倒是想起他这个女儿了。也许是大少爷回来了，想着小姐能多回去聚一聚。算了，去一趟吧。苏寒烟刚踏进前厅，一个茶杯就朝着他砸了过来。不知廉耻，败坏门楣！我问你，可是你给李府小少爷下毒，逼迫李府上下老小去给你下跪道歉？是。荒唐！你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已经传遍了整个京都，苏家的脸都被你丢光了。我已经嫁作义王妃，和苏家有什么关系？这4年父亲怕是都忘了还有我这个女儿了吧？你还敢顶嘴？你就算变成鬼，也是苏家的女儿。老爷您快消消气，气坏了身子，妾身要心疼死了。没别的事，我先走了。你给我站住！这些年学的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你看看你现在成什么样子，难怪翼王殿下懒得瞧你一眼。苏寒烟皱眉，看来苏家并非对他的境遇一概不知，而是置之不理。她真的是苏枫桥的亲生女儿吗？世上还有这种极品店？听说你还收养个孩子，就是为了那个小畜生得罪离家。到底是你收养的，还是你和哪个野男人私通生下的孽障？和你有关系吗？你也配知道？风景玉都没有质问我，你有什么资格？放肆！来人，把这不孝子拖出去，关祠堂。你凭什么关我？混蛋！不知过了多久，突然传来了吱咯一声，祠堂的门被推开。追影，王爷让你来接我的。得罪了王妃，属下也是奉王爷之命来送王妃一程。苏寒烟的心脏紧紧一缩，风景玉竟然要杀他。突然苏寒烟灵光一闪，他还有空间。然而下一秒他脸色一片惨白，不知出于什么原因，他竟然不能实体进入空间。追影拔出剑，寒光一闪，朝着他的胸口刺去。王妃，您没事吧？苏寒烟不敢置信的抬眼，就见到2个追影正打得不可开交，刀光剑影相撞，凌厉的刀光折射了满堂的凌冽。假追影渐渐不敌，咬牙破窗而逃。王妃，追影，你是什么时候来的？属下发现王妃并未回王府，特意找来。来人呐，有刺客，好像是从祠堂那边跑出来的。追影急忙地止住画风，也从窗口跳了出去。快来人，请大夫。老爷，刺客在祠堂附近失踪了，小的们已经派人去追了。好端端的，府中怎么会来了刺客？爹，女儿觉得这刺客定然是冲着苏寒烟来的。他又不受宠，杀他干什么？哎呀，老爷，这苏寒烟虽然在翼王面前不受宠，但他可也是顶着翼王妃的名头。如果他真的在咱们府上出了什么事的话，老爷您觉得责任在谁？小的看那刺客跟夷王身边的贴身侍卫长得格外相似。赶快派人把苏寒烟送回翼王府。娘亲，你总算醒了，我还以为你死了呢。你娘亲我命硬着呢，阎王可不敢收。你倒是活得恣意，昨天遇刺受伤，今天就敢吃辛辣之物。难道是昨晚追影并未跟王爷解释清楚，所以今天王爷是特意来看我死了没的吗？只是抱歉啊，
王爷您要失望了，我还没死，王爷请回吧。风景玉黑眸沉沉，未发一言。王爷，我现在的生死是跟您绑缚在一起的，亲密到甚至您死了，我都需要给您殉葬的程度。虽然若我死了，不敢让王爷您给我殉葬，但王爷您觉得，如果没有我，您还能活多久呢？你威胁本王？是啊，所以王爷，为了你的生命安危，最起码也要等到你体内的毒都被我清理干净了，再对我动手也不迟吧？对他动手？什么东西？本王最讨厌被人威胁。可我的小命都在您一念之间，您又不相信我对您的忠心，那我也只能换一种法子让您来相信我身上有您可图的东西才行啦。所以为了我的小命，我想跟王爷您约法3章。说来听听。第一，我跟王爷夫妻一体，自是一条绳上的蚂蚱，一荣俱荣，一损俱损。所以以后无论发生任何事情，我都希望王爷您能尽量保全我一条小命。当然，我也是一样的。风景玉微微掀了下眼皮，颔首，算是应答。第二，这京都明里暗里也不知有多少双眼睛在盯着咱们。我一个无权无势的小女子，离开王府后就只能仰仗着王爷给的恩宠和所谓一王妃的名号才能活下去，所以我希望王爷在外能给我做出一副夫妻恩爱的表象来，最好是比对侧妃还要更好些。而且无论什么时候发生什么事情，只要是面对外人，你我都要无条件的偏袒彼此。这样呢，苏家不敢随意来找我的麻烦，皇后也不会再往王府里塞人，你我两全其美。风景玉凝眸定神地盯着他，苏寒烟心里一阵咯噔。那要不然？然后啊，这狗男人居然同意了。第3个条件我还没有想好，等我想好了我再告诉王爷。王爷难道没听说早些时候离家的事情吗？听说了。那王爷难道不想帮侧妃出口气吗？不是你说无论什么时候发生什么事，只要是面对外人，你我都要无条件的偏袒彼此吗？话是这样说没错了，但是可是离家不是王爷您岳父家吗？他们也算外人吗？除却你我皆是外人。王爷，属下无能。看来人跑了，意料之中的事。昨天怎么回事？苏家祠堂位置偏僻，少有人去，且王妃还中了软金散，若非属下赶去及时，只怕王妃性命难保。没有。风景玉颔首，看来青楼里突然消失的人和苏寒烟并无关系。找几个暗卫来。小姐，皇宫来人了。看来翼王妃最近活得倒是滋润。这些都是最近才添置的。哼，娘娘邀王妃即刻入宫相见。可是小姐昨天遇刺伤得很重，皇后娘娘。嬷嬷放心，我稍作梳洗便去。那翼王妃尽快。小姐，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要不然您别去了。他就是为了试探我，我躲得了初一，也躲不过15。等会儿我过去，你就去通知风景玉。我一定会去求王爷救您的。倒也不用让他来救我，你只需要让他知道就行了。娘娘，翼王妃到了。参见皇后娘娘。恭祝皇后娘娘青春永驻，福寿万年绵长。苏寒烟，臣女在。哼，你好大的胆子！皇后娘娘将我家小姐召进宫了，求王爷快去救救我家小姐吧。外面什么动静？是个小丫鬟东西丢了，奴婢已经安排人去帮她找了。而彼时，苏寒烟被突然砸下来的茶盏吓了一跳。娘娘，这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
当初你可是跪在本宫面前，声泪俱下求本宫让你嫁进翼王府做本宫的眼线的。结果你不仅4年都不曾向本宫传递过一次情报，甚至本宫给你递送书信，也都是石沉大海。若非前几日本宫在寿宴上看到你，本宫还以为你早就死了呢。怎么？难道是过够了在翼王府娇生惯养的日子，不想知道你娘的下落了吗？好家伙，原主真的是皇后的眼线。请娘娘明鉴，臣女绝无背叛娘娘之意。之所以这4年未曾跟娘娘通过书信，是因为臣女新婚之夜便被翼王扔进偏僻院子囚禁起来。臣女想过联系娘娘求救，却怎么也没有办法。若非最近臣女兄长得了战功回朝，只怕翼王还是不会放臣女自由。可在宴会上，你和翼王寸步不离，翼王也护你护得紧呢。翼王他是在做样子给娘娘看呢。他生性奸诈多疑，更是多次意欲将我除之而后快，怎会耗费心神护我呢？反正现在风景玉不在，脏水都往他身上泼就对了。臣女昨夜在苏家遇到刺客，那刺客便正是翼王的贴身侍卫，这一点前去追捕刺客的下人都能为臣女证明啊。听说你在王府生下了一个小孩？不是，那孩子是臣女前不久意外捡到的。臣女想着翼王平日里疑心慎重，若臣女身边有个不谙世事的小孩子，或许能多少降低他一些戒备心思。本宫听说翼王最近和你关系不错嘛。娘娘莫要被他蒙蔽，那都是假象。翼王那般憎恨臣女，还几次派刺客追杀臣女呢，他怎么可能和臣女关系不错呢？我俩的关系真是水火不容。娘娘，翼王来了，说是来接翼王妃回去换药的。苏寒烟身子一哆嗦，这瞬间他都能想到皇后看向他的眼神该是怎样的狐疑嘲弄了。翼王从未对臣女这样好过。去回禀翼王，就说本宫心里记挂着翼王妃的伤，不会忘记让人给她换药的。宫人转身禀告，很快却又回来了。翼王说翼王妃的伤处很是私密，他不愿让旁人看到。苏寒烟咬牙，风景玉是故意的吗？一定是翼王知道了臣女进宫的事，意欲对娘娘和臣女挑拨离间呢。臣女母亲的命都在娘娘一念之间，臣女哪里敢欺瞒皇后娘娘啊？请翼王进来。儿臣参见皇后娘娘。看来老三真是个心疼人的，本宫不过是觉得和小嫣儿投缘，特意找她来说几句话而已。老三呐，就着急忙慌的来接人了。怎么啊？母后还能吃了你的王妃不成吗？儿臣不敢，儿臣只是担心她不知礼数，会冲撞到娘娘。怎么会？本宫听说翼王妃近日遇到了刺客，受伤颇重，故而今日便不做多挽留了。这是宫中秘药，用后绝技不会留疤，送给翼王妃。谢娘娘赏赐。王爷怎会突然出现在此？路过。王爷暗中派人跟踪我？你的丫鬟跑去紫竹院大哭大闹，求本王来救你的。糟心的翠翠。那就多谢王爷拔刀相助了。皇后找你都说了什么？当然是问我这4年为什么没有回他书信，试探我是否已经背叛他，为王爷您所用了。那你呢？你为本王所用了吗？当然，毕竟现在我和王爷您才是一条船上的人呢。是啊，本王还等着王妃你笔下本王和王妃缠绵悱恻的爱情故事呢。苏寒烟恨不得穿越回几天前，他宁可把自己的稿子全拿去毁尸灭迹，也不想被当时的主人公拿出来对他反复鞭尸，太羞耻了。我尽力，我尽快。既然你同本王是在同一阵营，
那原本归属你的王府掌权就还给你吧。还给我？那黎慕瑶怎么办啊？瑶儿心思单纯，脾性温良，压不住府中种种。王爷，你能说出这话，可见你要么蠢，要么瞎。更何况皇后不喜瑶儿，不喜黎家，瑶儿得到的恩宠越多，她就越危险。所以这王府掌权交给你才是不二之选。行吧，感情是为了白月光着想，才推自己做出头鸟。可我平日里散漫惯了，这掌家大权交给我，可能会辜负王爷期望的，所以还是请王爷你……半个时辰后，你就会改变主意。改个屁！他这边一团乱麻，还弄不清楚呢，懒得理你。他怎么也没有想到，原主的母亲竟然可能在皇后的手上。翠翠，翠翠，原来王爷方才二话不说便出门，是去救苏寒烟了。娘娘，王爷那只是顾及脸面，才不得不去的。这王府上下谁人不知，这王妃嫁进来3年，都只是个装饰。娘娘您才是王爷的心头最爱。苏寒烟虽是王妃，但这4年来手中半点实权皆无，而娘娘您一来就直接掌管中馈，可见王爷爱的只有您啊。那个贱丫头关押在哪儿了？地牢。啊，侧妃妹妹，这是要去哪儿啊？听说王府有下人坏了规矩，妹妹掌管王府中馈，自该前去训导。你等会儿再去吧，先把拿了我的东西还我。东西？我这里什么都不缺，怎么会去拿你的东西？看来你暂时想不起来呢。这满座京都正是身体康健的情况下，可从来没有过妾室掌管府中中馈的先例啊。处理府中事宜的掌权，可是王爷亲自授予我家娘娘的。哦，你难道没有听说过枪打出头鸟吗？按照规矩，这府中掌权的确是该交给姐姐的，只是姐姐常年体弱多病，更是在嫁进王府4年都未曾接手过府中事宜。之前我生病，才不得不将府中掌权暂时交给你一段时间，现在病好了，自然就该重新挑起大梁啊。怎么，旁人都说你知进退识大体，可我看着你不想还呢。府中掌权是王爷亲自交给我的，你想要也该拿着王爷的命令来。难道黎家就没教过你尊卑嫡庶有别？这些小事何须劳累王爷呢？这可是翼王府，你难道还想一手遮天不成？王妃，苏家来人了。不见。可王妃，王爷此下正在前厅等候王妃呢。哎呀，我这就去。家父知晓长姐时常身体抱恙，心中多为顾念，故而今日特让臣女前来帮忙照顾姐姐。茶，我来吧。哎呀！茶盏失手，温热的茶水泼到了风景玉身上，同时苏蝶衣也像是站立不稳似的扑到了风景玉的身上。好家伙，你俩之间有磁场吧？这是。王爷，这场面修罗场，刺激啊！你真是好大的胆子，毛手毛脚，若伤到了王爷，你怎能吃罪得起？王爷恕罪，臣女并非有心。瑶儿想要怎么惩处他？这般没有分寸，就该废去手脚，驱赶出府。长姐，救我！我是蝶衣呀。你怎么会在这里？是爹担心你的身体，派我前来照顾。照顾？监督还差不多吧。啊，原来是自家人，那便算了。姐姐，府中规矩森严，若是轻松放过他，只怕人心不稳。规矩是人定的，哪能不可转还呢？更何况这王府现在由我掌管中馈赏罚，如何处置他，这种劳心伤神的事情还是让我来吧。
可是王爷，当初是你要瑶儿。朝中多有变故，现下自该物归原主。既然现下由我掌管钟馗，那府中下人赏罚惩治的权利便是属于我的吧？是。好，那我的丫鬟现在在哪儿？上次我家小姐不是说了，你体内的湿气重，需要抓药吃，再慢慢的滋补将养着。啊，至于你刚刚说你跟媳妇儿成婚10余年都未曾有过孩子，结果离家2月你妻子就有了。你这，要不然有时间就回家休妻吧。啊，一共50两啊，排队交钱。看着地牢看守对苏寒烟毕恭毕敬的态度，苏蝶衣感觉自己的世界观都跟着崩塌了。人前人后，苏小团都是我的亲生儿子，其他的事情随便你，只要不坏了规矩，怎样都行。张姐，你和王爷郎才女貌，天造地设，好生般配。你若是喜欢，让给你了。啊，妹妹没有想过要和长姐争抢王爷的意思。我没在开玩笑啊，如果你真能得了王爷青睐，我会亲自接你进王府的。毕竟你我是亲姐妹，荣辱一体啊。我离家这些年，妹妹可曾帮我去看过我娘亲吗？妹妹当然每年都有去祭拜的。祭拜？让翠翠给你安排房间，在这住下吧。第二天，苏寒烟易了容，换上男装出府，特意等在了苏家后门，借口来此找工作。小的家里前些年受过苏家夫人的恩惠，所以想着来向夫人报恩的。哪位夫人？是大少爷和大小姐的生身母亲。然后苏寒烟便被赶了出来。在苏家可绝对不能提起早些年的那位夫人。为何？老爷不喜呗。听说老爷格外厌恶那位原配夫人，当初夫人突然暴毙，老爷都只让人将她拉出城外偷偷葬了，而不曾开示灵堂呢。王妃呢？让她来同用晚膳。王妃，王爷请您去前厅用膳。改天吧，我累了。追影却不愿意让出路来，苏寒烟暗暗磨牙，也只能换了身衣服去了前厅。这菜有点少，我吩咐厨房添几个吧。回来。王爷尝尝臣女托人从外地带来的果酒。那种果酒也配入王爷的眼？王爷，您看，这是瑶儿特意为您酿的桂花酿。苏寒烟也不管这氛围是怎样的剑拔弩张，只管对付自己面前的饭菜。王妃，过来给本王斟酒。您礼貌吗？长姐操劳府中的事宜辛苦，这些事就让我替姐姐代劳吧。苏二小姐不觉得自己太过越俎代庖了吗？王妃，过来斟酒。苏寒烟烦得要死，还束手无策，也不愿从苏蝶衣和黎慕瑶的手里抢酒杯。王爷，请。然后风景玉面不改色地接过他的酒杯，一饮而尽了。味道不错。这个味道是酒还是人就不知晓了。对了，太子及苏将军已于昨日返京，明日会城华湖上设宴观湖，邀本王及王妃同去。明日参加宴会的衣裙首饰，本王已经让追影送去了。别睡懒觉。狗男人，你这突然加这最后一句到底是想干什么呀？姐姐真是好手段，表面上装着对王爷不感兴趣，实际肚子里却满是狐媚的下贱伎俩。不，王爷爱的只有你。少得意，别张狂，我们来日方长。原来姐姐和王爷平日里竟是这般的伉俪情深。静谧的夜，烛火渐暗。王爷，苏奕晨刚才送的信已经被拦下。写了什么？让王妃明日借病推辞，莫要参加宴会。苏奕晨倒是看得通透。太子说是许久未见王爷，担心王爷身体，
韦刚兄弟深情才设宴款待，实则戒备敲打之心早已昭然若揭，众人皆知。明日宴会，他必定是挖好陷阱，在等着王爷。关湖，哼！最近苏寒烟又在忙什么？似乎是在找人。找谁？属下暂且不知，只知和苏家有关。暗中多加留意，切勿打草惊蛇。娘亲，你这衣服还要还回去吗？都送进了落梅轩，自然就是你娘亲的啦，还什么还呀？这一群珠宝都是冷的死的，也只有穿在小姐的身上，才能彰显出他们的尊贵来。尊贵？不行不行，快把它们收起来。今天我就穿衣柜第3层那件带青色长裙就行。长姐身体不舒服，我陪着长姐一起去吧，也好照顾长姐。去，去可以，离我远点儿。姐姐莫要生气，妹妹装扮隆重，并无抢占姐姐风头之意，只是觉得今日毕竟是太子亲自设宴款待，妹妹若是妆容淡雅简朴，是对太子的不敬啊。狗男人，他早就料到林慕瑶会装扮隆重，才给自己那身那般招摇的衣服吧，想让他帮林慕瑶吸引战火，想得美。王妃请。啊，不了不了，还是让侧妃陪王爷同城吧。追影面不改色，甚至连鞠躬请的动作都没有任何的改变。王爷，我和你如今在同一阵营，你没有必要处处都拿我来做挡箭牌吧？在外做出一副夫妻恩爱的表象，这话不是你说的吗？但是侧妃她……瑶儿那里本王会做解释，你只需应对好今日的宴席便行了。狗男人，等到真惹林慕瑶生气，以后追妻火葬场的时候，有你好果子吃。你这是有喜了？真没怀孕吗？没有。苏寒烟解释道，就是马车太过颠簸，我有点晕眩。京都到这儿的路的确不好走。对了，我明明告诫过你，今日借病推辞，莫要赴宴，你怎么还是来了呀？啊，大哥，你不就只给我衣服？等等，苏逸晨的信应该又是被风景玉那狗男人给劫了吧？哦，是我近来听说一件事情，心中疑虑诸多，想着来问问大哥，所以才想办法跟着来了。唉，不听话。对了，大哥，我想问你一件事。这位应当是苏将军的妹妹吧？参见太子。不必多礼。可是翼王妃？是，臣女前几年缠绵病榻，所以不曾出来走动过。本宫听说，女子在前几个月有孕时，都会格外难受些。翼王妃身体不适，翼王怎么也应该在旁小心的陪着才是啊。啊，臣女没有。嫣儿，跑哪去了？真是让本王好找。救命啊！虽然俊美，但太油腻了。方才只顾得去找嫣儿了，未曾见过太子，还望恕罪。你我兄弟，不必客气。既是有缘再次相见，便一同前去吧。是。王爷，瑶儿坐何处？便和王妃庶妹坐在一处吧。可是王爷，瑶儿想跟着您。既然如此，你便留在翼王身边侍奉吧。赐座。长姐身体不适，我便留在长姐的身边侍奉吧。也好。苏寒烟原本就还因为晕车有些头晕目眩，这一下苏蝶衣身上香膏的味道扑鼻而来，更是熏得他疯狂的想干呕，坐立难安。这一幕落到太子的眼里，便是另一层意思了。王爷，瑶儿给您斟酒。王爷，臣女那日见您似乎很喜欢荷花酥。翼王妃如今可好受些？太子殿下，需要本宫帮你找大夫吗？不用如此麻烦，我只是暂时有些不舒服，缓缓就好了。
许久未见，想不到翼王妃竟已经将本宫遗忘了。原主居然还认识太子的吗？姐姐，今日和王爷赴宴，你可有先安置好宜阳府中的儿子？本宫好像不曾听说翼王和翼王妃已经有了儿子。并非是王爷的儿子，是姐姐的。哦，姐姐因病抱恙，常年缠绵病榻，王爷就将她安置于洛梅轩休养。谁知几年不见，姐姐竟然凭空多出一个3岁的儿子来，那稚子无人教养，好生顽劣。前段时间还曾害得妾身弟弟大病一场呢。侧妃这话是在含沙射影，说我不知检点又胆大包天，竟在翼王府和旁人生了私生子吗？妾身不敢添油加醋，妄加揣测。看来妹妹最近的教训还不够多呀。姐姐给的教训，妹妹必定敏感五内，日夜不忘。只是洛梅轩确实是有个孩子。对啊，那孩子也的确是我的，我承认了，你又能如何？那孩子不是王爷的。当然不是。虽然不是，但本王也将他视如己出。王妃几年前缠绵病榻，本王打听得王妃命有劫难，加之那孩子同王妃有缘，便将那孩子收为义子，养在王妃膝下。这是本王这些年在府中极少提及，所以侧妃不知也是情有可原。王爷，瑶儿知道您看重颜面，偏袒王妃，但是王妃她不知检点，勾三搭四，这被妾身看在眼里，还已然抓了正着。饶是如此，您还要这般偏袒她吗？她故意诱惑太子殿下来此，私下会面，面对太子殿下时，那模样，那神情，真是好生情深意重。你和皇兄方才在说什么？只是碰巧遇见。王爷整日里和侧妃和我庶妹耳鬓厮磨，我都不曾过问什么。我只不过是一时难受，想着出来透气，碰巧遇到了太子殿下而已。怎么，这难道落在王爷眼里，也能成我水性杨花的铁证吗？你是本王的王妃，就算是死，也只能死在本王的翼王府。三弟误会了，本宫只是饮酒多了，有些微醺，想着来此稍作冷静，恰巧碰到苏小姐在此呕吐，便上前递送一方手帕而已。更何况本宫与苏将军脾性相投，苏将军也不止一次救过本宫的命，实为莫逆之交。那苏将军的妹妹也便是本宫的妹妹。今日你身体不适，便及早恢复休息吧。若下次有宴会，本宫会派人将请柬送去王府的。我常年身体抱恙，今日又因病痛而折煞了殿下的兴头，实在抱歉。更何况我只是一介深院妇人，殿下千金之躯，若因为我而牵连了殿下的名声，实属不值。所以流言不足为惧，更何况本宫将苏小姐看作亲妹妹。刚开始还称呼为翼王妃，现在却口口声声苏小姐，你故意来煽风点火的吧？王爷刚才此举是为试探我和太子吗？本王只是好奇，本王如今已不是你唯一的选择，你面前停泊了2艘船，你会上哪个？我只做10拿9稳的生意，在我手里如今只有王爷这艘船的船票的情况下，自然也只能上王爷这艘破船了。这场宴会，苏寒烟到底是没有返回，而且直接借口身体不适，上了回王府的马车。可是翼王妃？何事？在下身体不适，想请翼王妃医治。你不举？是其他方面。哦，那我治不了，我只会治男性疾病，你不举或是不育，我才能勉强为其医治。我是由旁人介绍来的，那人说您可以治。谁介绍的？多情客。你怎么会认识多情客？我不认识，我只是觉得他的书写得很好，有一本《霸道王爷追情记》里写那位王爷的正室医术精湛了得，不仅帮王爷治疗隐疾，还帮王爷的人接生呢。你入戏太深了，那是书中的王妃，不是我。多情客说艺术来源于生活，王妃同我去一趟，我便当作从来没有看过那本书，日后也绝对不会向旁人提起。
王妃您看如何？带路。你是谁？我是受人所托来给老先生医治的。别叫我老先生，我可没有你这么个学生。老先生精神矍铄，声若洪钟，想来身体康健，并无大碍。那我就不多打扰了。惹不起躲得起，这就是你们医家本分。可老先生没病，你都没给我治，怎么就能断言我没病啊？苏寒烟咬牙认命，上前开始把脉探查。老先生中毒太深，现下需要排毒后再精细调养，平常注意少让他动怒上火。那我便告辞了。等等，我送送王妃。不必。王妃难道不觉得这位老先生很是眼熟吗？眼熟？我前几年缠绵病榻，整日参汤补药调回性命，现下记忆已大不如前。公子有话不妨直说。王妃前些时间不是在找苏夫人吗？你想说什么？我的老师这些年也从未放弃过寻找苏夫人。本宫之前常常听苏将军提及你的妹妹，如今一见，果然是莞尔一笑，嫣然无方。殿下怎么会突然提及臣的妹妹？只是碰巧遇见，觉得本宫的三弟可真是有福气啊。太子若想成家，臣可以向皇上禀告的。只是觉得有意思。不是成家有意思，而是那个女人和风景玉在一起时很有意思。夜，苏寒烟成功的失眠了。老先生到底是谁？风？原主并不认识任何姓风的人。苏寒烟正头疼，外面突然传来低促且低闷的敲门声。一开门，脸色煞白的风景玉就直勾勾地扑到了他的身上。老娘的腰啊！王妃，您没事吧？本来没事，现在要死了，你就不能将你家王爷给扶稳当了？苏寒烟也没时间继续揉腰了，开始给风景玉把脉。还没到时间，王爷怎么就毒发了？从成华湖回来，王爷的身体便不舒服了。成华湖？太子？你先出去，我来给他解毒。苏寒烟，你欺人太甚！别躲在里面不出声，我知道你在里面。苏寒烟，难道林慕瑶知道风景玉昨晚在他这里过夜了？这是吃醋来抓奸的？苏寒烟，你到底是什么意思？李伟生分明是子玉的老师，你却硬生生将李伟生吊起来教养你的儿子，你凭什么？你把我们离家当什么？这说的啥？小姐，我也不知道他发什么疯。我不认识什么李伟生，你找错人了。参见议王妃。你是？臣李伟生，当朝太傅。太傅贸然登门，可是有事相告？太子殿下说宜王妃之子聪明伶俐，该是到开蒙时间，特让臣来此教导宜王妃之子。幼儿园还没上呢，就直接上小学，过分了吧？太傅，子玉已经12，从开蒙到如今一直都由太傅教导，如今太傅来给旁人开蒙教学，那子玉怎么办？李少爷换个先生便好了。可子玉他只听先生的教导。太子之命，臣只得听从。苏寒烟心里咯噔一下，听这意思，李子玉那熊孩子一直都是被李伟生教导的。那别了，他可不想他的乖小团也变成那副无法无天的模样。本妃多谢太子好意，只是太傅，这里恐怕用不着您，您还是去教导黎家小少爷吧。至于本妃的儿子，他年纪尚小又不听管教，还是在本妃身边多留2年吧。臣是听从太子命令来此，还望王妃莫要让臣难堪呢。更何况母慈而子败，王妃还是莫要过于宠溺才对。太傅来的不巧了，本王已在几日前为本王的世子找了开蒙老师。是。太子的好心本王自是知晓，只是诸事皆有先来后到之分，本王总不好让先请来的先生烦心寒心。至于其中缘由，本王会禀告太子殿下的，不会让太傅为难。另外，本王侧妃的胞弟年仅12，却刻苦懂事，太傅费心，
可要好好教导他。李伟生的脸色顿时十分难看。不过太傅也莫失落，按照律法，本王的世子6岁时便需送进国子监，到时太傅便能亲自教导他了。事情圆满解决，王爷和侧妃慢走不送啊。说着，他撑着后腰，扶着墙要回去休息。来癸水了？腰疼而已。要不是你昨晚没有轻重，我能成这样吗？王爷，他没事。我家侧妃对娘娘您一向切面恭敬，您就算再怎么记恨我家侧妃得宠，也不能看着这么不用心吧？听听，这说的是人话吗？李慕瑶是装晕的，他怎么整？瑶儿身体如何？身体倍儿棒，吃嘛嘛香。我家侧妃明明还没醒呢。翠翠，把我医药箱里的加大加粗款的银针拿来。侧妃不醒是病情太严重，让我来给她激一激。王爷，侧妃也醒了，我便回去了。王爷，太子自幼工于心计，被养在皇后膝下，更是极少会做任何冒昧之举，今日却堪称唐突的送了自己的恩师拉给苏寒烟养在落梅轩的杂种开蒙。想必苏寒烟私底下跟太子来往。本王既已在太傅面前认下那孩子为今后王府世子，日后在外便不要杂种的叫。更何况李伟生虽不至于桃李满天下，却也在国子监当职，更是你胞弟的开蒙恩师，你不必对他这样警惕，这般草木皆兵。王爷昨日离了陈华湖，便借口身体不适，怎么今天早上却在苏寒夜的房间出来？苏将军班师回朝，本王不好再过分冷落苛责王妃，但本王的心中从始至终都只有瑶儿。怎么？太子方才其实不仅送了太傅前来，他还给小姐送了一封信。哟，这封信居然这么幸运，没被风景玉那狗男人给从中拦截住，被我眼疾手快接住了呗。嫣儿，明日成华湖设宴，你切勿来此。不论太子相邀，亦或是以往所命，你皆要借病推辞。皇后近日身体不爽，特邀王妃为其诊治。我虽略通岐黄之术，但却只会医治男性疾病。皇后娘娘有请。小姐，需要我去让王爷救你吗？不用，臣女参见皇后娘娘。起来吧，本宫郁结于心，查不出缘由，才招你来的。上前来，给本宫把一把脉。娘娘，臣女只会治疗男性隐疾。哼，臣女有罪，望娘娘恕罪。有罪？哼，你说你何罪之有啊？望娘娘恕臣女愚昧。你知道的吧，本宫厌恶一王，甚至他体内的毒也都是本宫亲自喂养出来的。按道理来说，他本该身体每况愈下，可这段时间他不仅精神焕发，内里的毒竟也被排出不少。而偏偏本宫还听说，这一王府中只有你一个人会医，且医术精湛。你自己说，你何罪之有啊？苏寒烟的内心有10000只草泥马奔腾而过。啊，臣女原本并不会医，只是缠绵病榻百无聊赖之时多看了几本医书，后才敢试探地开始接待病患。但臣女从来只会医治男性隐疾，比如男人不育不觉、早泄阳痿之类的病症。一王的病，臣女真的从不知晓。臣女甚至不知道一王他还中过毒啊！你只会给男人治病？是。那女人不孕，你会治吗？皇后虽为后宫之首，却多年未有子嗣。太子虽称呼她一句母后，却到底并非她亲生的。皇后想生孩子？或者说，你可以使人的脉象、身体都显现出怀孕的迹象吗？宫斗，这一套路熟啊！这个臣女不知，只是若男子不育，
臣女倒是可以开出良药给其调养。听说你最近和翼王关系很好，不知翼王可身有隐疾呀？是，翼王身有隐疾，最近就在让臣女替他调养身体呢。翼王现下有你调养身体，就算你再给他的药里下了毒，他也会悉数喝下的吧？臣女蒙受娘娘大恩，自当为娘娘效犬马之劳。只是翼王心性多疑奸诈，臣女嫁进翼王府这4年以来，都从不曾与他在同一桌上用过饭。若非近些时日臣女兄长回朝，他为安抚拉拢兄长，否则绝不会让臣女为他诊脉的。只是虽是诊脉，翼王却并不信任臣女，不仅从不曾服用过臣女的药，就连臣女开的方子他也都不曾用过。这投毒一事，本宫只是开个玩笑罢了，说什么投毒？坐吧。你也太不小心了些，走着路也能出神，将自己摔成这副样子，被旁人看见了，还以为是本宫苛责虐待你呢。是臣女鲁莽失仪，望皇后娘娘恕罪。你最近的确是聪明了许多。王妃从皇后宫中回来了，她额头受了些伤。怎么受伤的？听说是走路不稳，摔了一跤，磕了一下。皇后还真是越来越肆无忌惮了。苏将军若是知道他的宝贝妹妹受了伤，必定心疼。再过几天是敦亲王的60大寿，敦亲王府的请柬可送来了？送来了，只是敦亲王不喜王妃，属下担心。这衣服确定我穿可以？可以。属下不辛苦，属下不饿。原本正趴在桌子上扒饭的苏小团茫然地抬起头。属下逾矩，属下言错。快中午了，吃饭了没？还没。那留下一起吃点吧，正好我最近磕碰伤了头，也不能吃辛辣刺激的食物。这菜小团子一个人也吃不完。属下身份低微，怎可跟王妃及世子在同一桌用饭？这孩子也太可怜了。风景玉可能不给他饭吃吧？好香，这怎么这么香？看来风景玉真的没有让追影吃饱饭过。属下还从未吃过这般精美香嫩的食物，即便是千金楼的饭菜也不敌王妃这里1/10。不知王妃从何处聘请的厨子啊？小少爷近日身体不舒服，吵着要吃辣的，这是我们家小姐亲自下厨做的。哦，王妃好厉害啊！王妃，在敦亲王的寿宴上，您务必要小心行事。我还不够小心吗？敦亲王不喜苏家，更不喜王妃。敦亲王是谁啊？敦亲王是当今皇上的表亲，更是皇上亲封的唯一的异姓亲王。苏家和敦亲王有什么仇吗？那当然，那堪称是血海深仇。其实也不算苏家和敦亲王有仇，准确来说是小姐你和敦亲王有仇。苏寒烟更懵了。敦亲王和敦亲王妃自从成婚之后便是伉俪情深，琴瑟和鸣。大概20年前，敦亲王妃临近临盆之际，去了寺里烧香祈福，谁料回来时马车和夫人的马车相撞了。夫人没什么大碍，平安无恙地生下了小姐宁。但敦亲王妃受到惊吓，生下个女儿就直接撒手人寰了。敦亲王怒不可遏，但是是马夫冲撞，也和夫人无关，他只能咬牙忍下，只说这辈子都别让他看到小姐宁。好家伙，怎么这么巧啊？这次敦亲王整书寿辰，寿宴更是隆重。小姐身为一王妃，必是免不了要前去参拜恭贺的。只是小姐千万记得，要当心那敦亲王的女儿海燕郡主。她觉得是因为小姐你，才害得她从未享受过母爱，更是嫉妒你得皇后的指婚，嫁给了她暗恋多年的义王。这寿宴上必定多事。那我和敦亲王的女儿，岂不是同年同月同日出生？是啊。他暗恋风景月，那
我和风景玉都成婚4年了，他该不会还单着吧？是，海燕郡主说他就等着您抱病而亡，他好嫁进翼王府做续弦呢。王爷，东亲王寿宴，瑶儿也想去。敦亲王府送来的请柬只邀2人，瑶儿莫让本王难堪。准备车马，我要去敦亲王府见海燕郡主。一哥哥，什么呀？一个个的。海燕在这里等了一哥哥好久了呢。苏寒烟原本还以为是风景玉的红颜知己，都已经准备在心里唱着你究竟有几个好妹妹了。结果海燕，原来这就是那只小燕子呀。王爷，姐姐，你怎么会在这里啊？黎小姐是我的朋友，我要她来的。苏寒烟瞬间一个头2个大，她不怕麻烦多，就怕麻烦成一窝。既是来了，便一同入内吧。是。苏寒烟头疼，苏寒烟无奈，苏寒烟只能屁颠屁颠地跟在了风景玉的身后，寸步不离。干什么？李夫人，您就说吧。但是海燕郡主一心爱慕翼王，即便太子将来要登基称帝，她也是看不上眼的。敦亲王宠溺女儿，竟也就这么糊里糊涂的应允了，甚至放出话去，说他的敦亲王府无论何时都是养活得起海燕郡主，无论嫁人还是单着，都凭郡主开心随意。这女子大了，就该成婚的。是啊，这般宠溺海燕郡主，敦亲王日后必定会后悔的。这位小姐却是不熟，敢问你是？我以妃小姐，我都有了个3岁的儿子了。哎呦，这还真看不出来呀。哎呀，你看着应当也不过20，竟就这般有福气呀。看吧，我就说，女子就得在年轻貌美之时嫁得良婿相夫教子才成。要真跟那海燕郡主似的，现在虽是得意，今后必定有她悔不当初的时候。是啊，这女人不成婚，这辈子都是白活。是吗？只是女子有人想相夫教子固然不错，却也有人心怀苍生，不想一生都困囿于深宫庭院。再说那海燕郡主，她身份尊贵，享尽殊荣，便是不想成婚又能怎样呢？她有钱有权有势，又生得美艳，自己做敦亲王府的主人，既不必仰人鼻息，也不必和妾室勾心斗角，还可以全身心的侍奉孝敬敦亲王。海燕公主的生活明明滋润无比，让万人艳羡。夫人们为什么却说她不嫁人便是白活呢？天道纲纪伦常，便是成婚后多得绵延子嗣。古书更有云，不孝有丧无后为大。成婚生子是为生命的延续，便是我们身为女子的宿命。那是你的宿命，不是海燕郡主的。女子不成婚，便没有属于自己的家。家？这位夫人看着年纪稍长，想必已有子嗣，只是你少于保养，容颜衰败，整日里在府中必定忙着和侍妾争宠算计，为自己的子嗣图谋吧。这位夫人倒是年轻，且身量纤细，想必是还没有子嗣。只是看你衣着不如其余夫人们奢繁华贵，想必在府中并非正室。想必你每天应当只顾着盯着自家老爷，以防让府中其余的女人先生下家中长子吧。郡主，那苏寒烟真是好生狂妄无礼，她没有愧疚悔恨之心便也罢了，如今竟然敢拿你至今还未曾婚嫁做文章，浑然忘记郡主你是因何才蹉跎至此的了。别说了，苏寒烟不是什么好东西，你也并非良善之辈。黎慕瑶的笑容有些僵。郡主可是生苏寒烟的气了？我这里有个办法，
倒是可以帮郡主和敦亲王出一口恶气。他在这儿，都怪他苏寒烟这个灾星祸水，克死了咱们王妃后，不躲在暗处卑妾偷生，日日忏悔就算了，现在还敢堂而皇之的登门，实在可恨可恶啊！杀了他！放肆！翼王和翼王妃还真是伉俪情深呢！啊！拜见敦亲王。本王不需要你来参拜，本王只问你一句：为何要害本王之女？我没有。姐姐，平日里在王府，你怎样对我下手，我都忍了。但你怎么能因为海叶郡主和王爷态度亲昵些，就对海叶郡主下毒下害呢？啊，李慕瑶，你注意点影响。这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说呀。我何曾胡说？方才姐姐吃醋离场，我和郡主前去找你，谁料你却说有话要跟郡主说，拿出正式名位逼我离开。结果我离开不过半盏茶的功夫，郡主就身中剧毒，昏厥不醒。王爷是知晓的，姐姐一向是会用毒，之前就在王府时因孩子之间玩闹，记恨在心，而对我胞弟下毒。若非我爹登门跪求，只怕妾身胞弟，但妾身却怎么也没想到姐姐会这般狠心，竟还因为王爷和海叶郡主的亲昵而对郡主下毒。翼王妃，先前的恩怨，本王不想再翻旧账，便都做尘归尘，土归土。今日只要你给海燕解毒，你投毒之事，本王也能看在夷王的面子上，既往不咎。否则，本王必定豁出性命，要和你苏家悔不当初。敦亲王，我从未给海燕郡主。谢过亲王。苏寒烟想骂人，这狗男人是故意不给他辩解的机会吗？床榻上，程海燕脸色青灰，紧闭双眼，气若游丝。苏寒烟开始把脉，本宫可是来晚了，这里可真是好生热闹。本宫了解苏小姐，她温柔之礼，断不会做出这种事。海燕郡主中毒一事，必定有人污蔑，除去翼王侧妃，可有其他证人？王爷，妾身和海叶郡主是好友，妾身怎会做出这种事？更何况王爷是知道的，妾身不懂医理啊。皇兄误会，姚二良善温软，绝不会在此事上作假。可是，皇兄，现下还是海燕郡主的安全为重。黎慕瑶良善，自己恶毒呗。这风景玉还真是眼瞎。今日本宫在此，若你是被他人陷害，本宫定然会还你公道，不只是看在苏将军的面子上。就这么信他？海燕如何了？抱歉，敦亲王，海燕郡主的毒，我是真的束手无策。把他给本王关起来。郡主所中之毒，臣闻所未闻，更不知该如何对症下药了。怎么会束手无策？难道你们都束手无策吗？本王不信。海燕她年纪尚轻，她今早还跟我说要送我一份最好的寿礼，怎么会呀？王爷现在不去忙着哄劝心痛的侧妃，怎么有心思来见我这么个罪人？本王知道你不会对海燕郡主下毒。我原以为王爷识人不清，方被人蒙蔽，现在却发现你并非是蠢笨，你是歹毒。本王知道你医术精湛，为何方才却说自己束手无策，任由自己沦落至此？王爷既对海燕郡主感情深厚，干脆就在我死后迎娶她为续弦吧。就是不知道侧妃能否容得下呢？哼，你死后，本王必定先杀了骆梅轩的孩子给你陪葬。风景玉，你敢？本王有何不敢？见苏寒烟总算不是那副让他心烦意乱的神态了，风景玉心底略松。本来那孩子就来历不明，就算神不知鬼不觉的消失，也没有人会发现。
会在意。更何况那时你都死了，还能有谁去护着他？你刚才明明答应过我，只要我帮林慕瑶顶罪，不让太子起疑心，你就会好好照顾我儿子的。是吗？本王怎么不记得？你若是敢动我儿子一根头发，我就算变成厉鬼也不会放过你。还有林慕瑶，你信不信我现在就翻供拉他下水？想拉你就拉，你以为本王会护不住他吗？你到底想怎么样？给海燕郡主解毒。王爷何必在此惺惺作态？我若是死在敦亲王府，不省得你动手了吗？本王若是真想让你死，现在也不会来这牢里找你，更不会还费心费神地为你想这事应对之法。苏寒烟愣住了，原来风景玉是想让他活着呀。郡主的确是中了毒，可我之所以束手就擒，一是因为他原本体内就有残毒未解，是自娘胎带来的，这再次中毒，而且还是同一种毒，先前蛰伏的药效就全面发作了。不过虽然危险，但也并非无药可医，只是药引之一的鲛人泪现在早就没有了，我就算说出来也没有用，还会让敦亲王自责找不到药引。二是因为太子在侧，太子是皇后党派，皇后之前就召我入宫，要我对你下毒，我不愿意，就干脆借口说我只会治男人的病，不会其他医术。如果今天我说了给郡主解毒的办法，那以后皇后要是再威胁我给你下毒怎么办？鲛人泪，本王会想办法。原来那块伤是因为他。本宫知道敦亲王爱女心切，只是海燕郡主中毒一事，若现下就下了定论，未免有些草率。望亲王节哀。草率？本王为皇上平战乱，拓疆土，近10年来征战四方，如今本王的海燕生死未卜，难道本王连惩治罪魁祸首的权利都没有了吗？就这么放弃那个苏寒烟吗？亲王，海燕郡主的毒可以解，只是现在缺少一味药引。什么药引？什么药引不重要，但这味药引只有我的王妃可以找到。易王妃，苏寒烟那个女人。敦亲王不信她，我可以理解，只是海燕郡主的安全更为重要。再说还有我在，即便易王妃能逃跑，但易王府却跑不掉。恰巧此时太子也在，我愿在此做下担保，若是3天后没能将郡主毒解开，易王府上下和易王妃同罪。好。王爷竟然愿意帮我。你与本王一荣俱荣，一损俱损，若你死了，本王也命不久矣。敦亲王会愿意就这么善罢甘休？当然不愿意，本王同他做了交易。什么交易？3天期限，若是3天后你没办法给海燕郡主解毒，那么易王府上下和你同罪。那要是我没办法，岂不是易王府上下都得给我陪葬了？王爷，你就这么信得过我？信不过，哼！但本王的易王府上下也包括你的丫鬟和儿子，所以你一定要尽力。等等，这好像不是回易王府的路吧？这是要去哪儿？去找鲛人泪。已近100年，在京都里都不曾听过鲛人的传说了。那鲛人本就难得一见，而鲛人泪更是珍贵难寻，千金难买。但鲛人泪这种只存在于传说中的东西，真的有吗？这到底是去哪儿啊？端王府。端王？找他做什么？难道他手里有鲛人泪？这门口竟连小厮都没有。哎，一王妃，我家王爷还在睡啊。这已经下午了吧？本王去叫他。三哥，三嫂。苏寒烟傻了，这男人不就是之前拦住他马车，要让他给那个老先生治病的男人吗？你是端王？你认得他？我不认识。
下一本小说主角就是你了，风景清。教人类可不是什么寻常东西，更何况现在这东西千金难求，陈帝这般散漫，怎么会有他呢？不过三哥既然来了一趟，陈帝也不敢让三哥您空手而归。陈帝之前研究过这鲛人，也曾有幸见过那么一个。鲛人之泪却比鲛人之血更是难求，因为他们鲛人天生没有情感，不懂七情六欲，心痛悔恨，而就算感觉到身体剧痛，也只会喊叫挣扎，却不会落泪。虽然他们称之为鲛人，但他们严格来说并不算人。鲛人他们天生没有感情，不会落泪，那为什么医术古著上还有鲛人泪这种极为珍贵的药材记载？天生没有感情，但后来不代表也没有啊。生孩子，母爱。端王的意思是，鲛人在生下孩子，自己做了生身母亲后，才能通情理，会落泪。三嫂聪慧。本王是来找鲛人泪，不是来听你讲这些的。鲛人泪，我没有。你知道谁有吗？沉默。不知那位老先生知道端王的身份吗？三嫂想用他来威胁我？不是威胁，是交易，是合作。陈帝命如草芥，多年来唯有三哥暗中相处相护，才保陈帝安康安泰。今日之事，陈帝必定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那鲛人泪我虽是没有，但我认识一个人，他手里有。那人，三嫂你也认识。嫣儿，大哥，好端端的，你怎么会来这儿啊？苏将军，夷王，端王，还真是有缘。本王恰好和三哥三嫂来拜见姜老先生，既然苏将军也恰好在，就麻烦苏将军代我们通传一声吧。不过短短数载，看来端王倒是把师生礼遗忘得很干净了，口口声声称呼他为姜老先生，如今竟然是连一声老师都不愿意叫了，是吗？老师？难道叛臣也配称为老师，为人师表吗？你，大哥，嫣儿，你怎会在此？我来找鲛人泪。鲛人泪？胡闹！这世上怎么会有鲛人呢？怎么没有？我之前中毒性命垂危之时，姜老先生就拿出了鲛人泪来给我续命。若世上没有鲛人，我如何能活到现在？你怎么有脸说？无论如何，他都是你的授业恩师。结果他卧病多年，你不曾来此探望便罢了，现在还叨扰他安宁。就算这世上真有鲛人泪，又如何？他如今心脉受损严重，昨天的事今天便不记得了。他从哪儿给你们找出鲛人泪啊？心脉受损，中毒太深，确实是老先生的状况，但是失忆。大哥，你是不是搞错了？怎么可能搞错？我有时间便来，他却从来都不记得我。嫣儿，这世上怎么会有鲛人泪呢？一定是端王他记恨咱们外祖父，所以才借你不识外祖父，骗你和夷王来此对祖父下手的。等等，外祖父？谁？你什么时候再来看我呀？我……那声外祖父在苏寒烟的唇舌间绕了个180遍，跟烫嘴似的说不出来。老先生。别叫我老先生。那我叫您什么？郎君。苏寒烟直接夺门而出。怎么样？外祖父见你都说什么了？外祖父好似头脑不甚清醒，也将我错认了。他受过什么伤吗？是，外祖父前些年伤到了头。我只能尽力给外祖父医治，我不确定能让他恢复正常。完蛋，原主好像并不会医。嫣儿，你会医？啊，在翼王府里4年，太无聊了。大哥，您可知咱们娘亲现在何处？娘亲生你是难产，已过10多年。娘亲应该没死。苏一晨愣了。当时大哥你在外征战沙场，我本想嫁进翼王府后便偷偷查找娘亲的下落，谁料受伤砸中了脑袋，因此失忆，竟浑浑噩噩的过了4年。
若非前不久得见大哥，我怕是还想不起那些事情。难怪我发现你似乎哪里不太对劲，还以为你变了性格。还好，圆过去了。娘亲的事儿我会暗中留意的，只是这世上真有鲛人吗？如果没有鲛人类，3天后我只能给海燕郡主陪葬了。端王既然说外祖父有，那么外祖父就一定会有。端王他脾性阴狠毒辣，他怨恨外祖父年轻时做下的错事，多年来不曾释怀。他定是故意蒙骗你，为了消耗你的时间。不会的，我相信端王。你相信我？我们不过一面之缘，你居然愿意相信我？怎么，疯了呀？我当然没疯啊，但不知道为什么，看到你我就觉得很是亲切，所以对于你的话，我自然怀疑不起来。亲切？何种亲切？那当然是亲儿子般的亲切。他仿佛看到他下本书主角的亲儿子在笑容满面地问他，何种亲切我不好说，但我确实挺欣赏你的，因为你特别好看。难道我三哥不好看吗？他不好看，他狗。三哥。好吧，风景清，你也很狗。王爷，等等我。既然你觉得端王好看，那你便坐端王的马车回去吧。王爷，端王没马车。那你就跟着他一起走着回去。王爷，我错了，我刚才说那话是为了让端王放下戒备心，再说出一点有用的信息，并非故意要辱骂王爷您的。风景月眉峰微扬，好整一下。更何况王爷风度翩翩，俊美无愁，又风华无双，瞎了眼的人才会觉得您不好看呢。你瞎了眼吗？没有啊，他昧了心而已。这尹方才去查了江青玉，江青玉原本在国子监当职，是上任太傅，也曾是端王的授业恩师。但前几年有人告发江青玉年轻的时候是南疆奸细，那人拿出的证据确凿，但彼时江青玉中毒太深，加之又已年老，所以皇上也并未苛责怪罪，让他辞官在此养老了。这张画像上正是江青玉的结发妻子，那就是他的外祖母。这女子怎么和你相貌一般无二？因为鲛人所生，若是儿子，相貌偏向于父辈；若是女儿，则3代之内皆和自己样貌一般无二。现在看来，江青玉的结发妻子便是鲛人，所以他手中定然是有鲛人类的。端王曾是我外祖父的学生，那他中毒之际，我外祖父拿鲛人类出来救他，也是说得过去的。等等，王爷，你是不是也该跟着喊一声外祖父啊？你说本王狗，若是换了他为外祖父，岂不是连江家上下都跟着骂了？端王，苏将军，这是要留我吃晚饭？臣谢过端王殿下这些年对臣祖父的照顾。没什么可谢的，师生情谊罢了。苏寒烟到底是翼王府的王妃，可是你怎么保的？侧妃，王爷让你好好休息。软禁。意识到这一点，林慕瑶的腿都跟着软了。府中的厨子今天休假了。然后呢？你这1个月收多少伙食费？1月200两。救命！他1个月的俸禄还不到50两。价格很公道。好吧，他这种穷人是不配吃饭的。今天的事，谢过王爷，今晚我请你。那本王还想吃盘点心。行，什么点心？没想好。外祖父年轻时做过叛臣，后来中毒以至于记忆紊乱，整日浑浑噩噩的。他现在只记得外祖母，其余的事情一概都不记得了。那鲛人类？不记得。我听说你会医。苏寒烟的眼神略有动容。嫣儿，你如今对兄长竟然也这般的忌惮警惕了吗？怎么会？大哥永远都是嫣儿的大哥，
只是这事说来也戏剧性，加之我虽懂医，却也只会皮毛。更因为如今我身为翼王妃的缘故，平常不想再徒添是非烦恼，所以才多做了权衡。望亲王节哀。老夫这一生戎马，已为皇上贡献了全部，为什么如今连我女儿？天亮了，今日已经是第3日了。没有办法，他只能将最后的这份希望压在了那个叫做苏寒烟的人身上。殿下可要进宫？进宫作何？一个人有一个人的命数。程海燕虽不足为患，却也不值得本宫冒着这么大的风险去救他一命。翼王和翼王妃这3天都在做什么？在江府。江清玉。外祖父，我是苏寒烟。别称呼我外祖父，你娘和我恩断义绝，我不是你的外祖父。外祖父，我知道您弃我娘当年不告而别，可是我娘也确实为她的识人不清付出了惨烈悲痛的代价。追根究底，她是您的女儿。你娘现在在哪儿？她过世了。小青已经跟我说了，说你需要教人类来解燃眉之急。你知道我曾是京都的叛臣吗？听说了。世人都说我当年为求荣华富贵而叛敌，以致害领兵出征的敦亲王迟迟等不到救兵粮草，士兵死伤无数。若非敦亲王身怀傲骨，宁死不屈，杀出血路，冲出重围，只怕将要全军覆没。我可以把鲛人类给你，但你要还我一个清白。王爷，你换。王爷，我拿到给海燕郡主解毒的药引了，请王爷随我去一趟敦亲王府。姐姐，你胡说八道什么呢？海燕郡主中的毒可是无可解啊。侧妃会医？当然不会。不会医？那你怎么知道海燕郡主中的是无可解？难道说给海燕郡主下毒的就是你？王爷明鉴，瑶儿和郡主亲如姐妹。别姐姐妹妹的了，你以为叫多了还真的能有人相信你这声姐妹是真情流露吗？王爷觉得呢？本王相信瑶儿。眼瞎心盲和绿茶戏精还挺般配。那就请王爷随我一起移步敦亲王府吧。大夫呢？我就是。你不是不会医术吗？现下实在无法，雕虫小技也只好拿来试试啊。若是治不好郡主，本王绝对不会轻易放过你们的。你知道本王说的是谁？你怎么在这儿？海燕，身体可还有哪里不舒服吗？没有，爹，我已经痊愈了。海燕，你中毒究竟怎么回事啊？女儿也记不清楚，我只隐约记得喝了一杯茶，就人事不省了。谁送的茶？你跟谁一起喝的茶？本王也并非蛮横无理之人，此事便就此作罢，不送。爹，我有话想跟翼王妃说。我没对你下毒。我当然知道你没有给我下毒，给我下毒的人是林慕瑶。那你刚刚为何不说？你知道我娘是怎么死的吗？受惊难产，血崩而亡。不是，是中毒，无治而死。那毒便和你刚才解的那毒一样，这毒的名字叫无可解，曾是皇宫秘药。皇宫秘药？我爹执掌兵权，戎马倥偬，再是忠诚仁孝，也功高盖主。若你是皇上，我娘临盆生下一个儿子，你该如何封赏？即便这是属真，你是如何知道的？查出来的，不然你真以为我这些年跟在翼王哥哥屁股后头，日日都是想该怎么嫁进翼王府做翼王妃吗？
这些事你为什么要告诉我？你不怕我把这些事情说出去吗？谢谢。谢我什么？谢谢你帮我隐瞒这个秘密。等等，他好像从头到尾都没有答应过要帮忙隐瞒这个秘密吧？那些肮脏手段，我爹比谁都清楚。他也并不恨你和苏家，否则这些年你们绝对不会有好日子过的。你刚才说是林慕瑶暗中给你下毒？他说让我假装中毒来诬告你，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就答应了。谁知道他给我下了无可解。活该。你说什么？我说，既然无可解是皇宫秘药，离家中立，林慕瑶怎么可能会拿到这种药呢？这是你该操心的事儿，毕竟我又不是蚁王妃。哈，你很……我很强，我知道。可惜你我现在的人设互为情敌，否则我还真想跟你交个朋友。朋友？简单。别过来！别过来！爹，我好像忘记了一些东西。他是谁？他是你最好的朋友啊。爹，你骗人！他那么丑，我才看不上呢。他才是我最好的朋友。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吗？不是。爹，你看。好，海燕说什么都对啊。风景玉和林慕瑶离开了敦亲王府，但苏寒烟身为陈海燕的好朋友，自然就被留下来用晚饭了。你喜欢吃什么？都可以，我不喜欢香菇和银耳。翼王妃喜欢吃香菇和银耳，吩咐厨房多做几个带香菇和银耳的菜品。你认真的吗？但等到饭菜上桌，却连香菇和银耳丁点的影子都没看到。郡主，厨房今天没有香菇跟银耳啊。王妃回来了。王爷，你怎么在这儿？你我虽是合作关系，但若你品行不端被人举报，本王绝不会偏袒你。王爷是说我夜不归宿吗？哼，还哼，吃错药了吧？王爷可要传膳。王爷，你大半夜的不睡觉，到底要干嘛呀？吃饭。可是我吃过了。但本王没吃。大半夜的，我做不了太丰盛的东西啊。无妨，什么都可以。海燕郡主，你怎么会来？我来找我最好的朋友玩的。我今天没时间。没关系，我等你。谁让我一觉醒来谁都不记得呢，却偏偏记得你呢？你这个小孩怎么说话呢？怎么能叫我婶娘或姨娘呢？该称呼我姐姐，懂吗？儿子，还不赶快跟海燕姐姐问好？海燕姐姐好。姐姐，这是我娘，姐姐喊一声婶娘就可以了。其实我失忆了，对这些辈分都不太明白的。娘亲，我出去玩了。小外甥长得粉雕玉砌，很好看呢。谢谢。谢什么？谢谢海燕郡主的好眼光。伶牙俐齿。时间不早了，我就不留海燕郡主在这吃午饭了。我跟你说，之前几年你都在抱恙休养，故而不曾参加什么宴会比赛，但今年你身体有所好转，过2天的狩猎大赛你是肯定躲不掉的。我问你，你会骑马吗？可我是女眷，不用骑马。我记得林慕瑶好像会骑马。海燕郡主若不嫌弃，就留下一起吃午饭吧。那天正是王爷毒发的日子，王爷出现在狩猎场，若是毒发可怎么办？王爷，不然咱就借病。怎么办？静观其变。太子故意定下这时间，不就是想看本王当众出丑犯病？既是如此，又怎会给本王推辞的机会？可是王妃会与本王同行。你把小厮赶走，屈尊降贵的来给我牵马，
是有事想跟我说吗？我们刚刚离开翼王府的时候，我故意给翼王哥哥留了信儿。你说他会来找你吗？他来找我干什么？我又不是不回去了。但是朝政之事风云变幻，阳谋阴谋更是算计不穷的。你还来了太子的跑马场，我去，好端端的。小燕子，你安的什么心啊？我呢，只是有点好奇，这翼王不惜地上全府身家为你作保，他是不是真的喜欢你啊？喜欢个屁，他喜欢的是林慕瑶。要不我们就打个赌，就赌翼王会不会来这里对你宣示主权吧。等等，让我歇一歇。白马不知怎的，竟突然受惊，当即发起狂来，剧烈的摇晃起来。苏寒烟一个不防，竟被直接从马上摔了出去。苏寒烟，没事吧？嫣儿，谢过太子，臣妾濯金献丑，多亏殿下出手相助。举手之劳。殿下定然还有许多事情处理，臣弟就不叨扰了。三弟，本宫看苏小姐似乎很喜欢骑马，三弟，何不陪她在此多玩2圈？她不喜欢。她喜欢的。你喜欢吗？我今天是陪着海燕郡主来跑马场的。说起来，本宫也好久未曾骑过马了，都有些生疏了。殿下和白雪心有灵犀，不必日日都来。这匹白马叫白雪，是太子的坐骑。王爷，您应该会给我一个挑选骨灰盒颜色的机会吧？什么是骨灰盒呀？装骨灰的盒子。骨灰是什么？人被火烧后的灰烬。可是人是不会被完全焚烧成灰烬的，一些骨头根本就无法。那是因为烧的温度不够。如果我还有命活着的话，一定会给你量身定做一个骨灰盒。我喜欢红色的。气死了，但打不过，只有忍着。殿下，无妨，习惯了，毕竟从小到大都是这样的。文流，你说三弟会死？王爷，我刚才演技怎么样？孺子可教。嘿，王爷想在太子面前藏拙嘛？夫妇一心，我当然是知道的。海燕郡主前段时间伤了脑子，今儿竟带着我去了太子的跑马场。还有啊，那匹白马明明很乖的，我也没想到他会忽然发狂。风景玉垂眼，王爷，今儿想吃什么？我回去就去做。离本王远点。啊？臭！哈？苏寒烟提着衣襟闻了闻，前2天的面条很好吃。那不然就等会儿还吃面条？好吃，但不必再吃了。下了马车，这好好的坐着也没什么，但走路难免会两腿摩擦，各种滋味还真是难受。啊！王爷，你这是干嘛？本王饿了，你再这般磨蹭，本王等到何时才能吃到饭菜啊？现在不觉得他身上有味道了是吧？双标的狗男人。王爷，侧妃别误会啊，王爷不是故意的。黎慕瑶静静地看着他，方景玉也垂眼看他。侧妃妹妹，我如果说我刚才真的不是欲拒还迎，而是一场意外，你相信吗？怎么这般清淡？侧妃刚才哭得那样厉害，王爷，你已经哄好了。瑶儿性情温和，怄气时无需哄劝，一会儿便好了。听好了，以后你要是有了女朋友生气，可绝对不能学某个蠢货一样晾着她，懂吗？娘亲，这是为什么呀？因为女孩子晾着晾着就没了。哦。小姐，您总算是回来了。您不知道，二小姐她又怎么啦？昨天小姐和王爷前脚去了狩猎场，后脚侧妃便带人来了洛梅轩，非说二小姐的病是鼠疫，硬是把二小姐给带走了。鼠疫？苏蝶衣在哪儿？
王妃可别怪妾身越俎代庖，实乃是苏小姐病情严重，又联系不到王爷，妾身才不得不。苏蝶衣现在在哪儿？妾身将她拉出去烧了。什么？你怎么敢？妾身也没办法呀，毕竟那是鼠疫呀。先前京都就曾遭受过鼠疫之灾，皇上可是下令说过的，宁可错杀，不可放过。我二妹自幼多病多灾，如今只是得了普通疮疡而已，你凭什么因为嫉妒她年轻，就污蔑她得了鼠疫？王妃不相信苏二小姐得了鼠疫，妾身就知道王妃不相信，所以现下也只是将二小姐关在地牢里。王妃若是胸有成竹，便可去地牢里将她救出来。只是若她真的得了鼠疫，鼠疫再蔓延开来，怕是王妃也不能担责吧。这黎墨瑶还变聪明了。如若真是鼠疫，所有后果我一力承担。娘娘睿智，她果然上钩了。把二小姐带回落梅轩。二小姐得的不是鼠疫吧？不是。王妃，王爷听说了苏二小姐的事儿，说让王妃你赶快把二小姐送走。可是苏蝶衣得的并非鼠疫。这是王爷的命令。苏蝶衣是我的妹妹，我没有把她拒之门外的道理。王妃，王爷年幼时曾感染鼠疫，他最害怕鼠疫了。苏蝶衣所得并非鼠疫，王爷若是不信，大可传宫中御医来验。张姐，你总算醒了，哪里不舒服吗？好端端的，你这是怎么回事啊？我也不知道。你先好好歇着吧，等过几天再给我治病的银两。我刚醒就要钱。我给你治病可用了我好多药材，钱当然得算清楚啊。我给你打个折，你给我100两就行了。苏蝶衣当即眼前一黑，又晕了。苏寒烟唏嘘着啧了一声，正想着警告他别装睡，落梅轩外却突然传来了一阵嘈杂的吵闹声音。王妃，几日前你曾信誓旦旦地跟我说，你二妹得的并非是鼠疫，还说若是鼠疫，所有后果都由你一力承担。这话你可还记得？当然记得，可是我二妹并非得了鼠疫，只是吃伤了东西而已。现在病情好转，已经病情好转。王妃，您说起谎来还真是面不改色呢。这2天的时间里，地牢里曾抬着苏二小姐回来落梅轩的小厮，都已爆发鼠疫，性命垂危，甚至就连他们的亲人也未能幸免于难。这些可都是因为苏二小姐身上的鼠疫呀。可是我二妹并非得了鼠疫。苏二小姐得的到底是不是鼠疫，妾身和王妃说的都不算。王爷病重，需要静心调养，特将此事全交给妾身。妾身便特意去请了宫中太医，让太医来掌脉，定夺答案吧。苏寒烟当即就想拒绝，抬眼却见人群里走出来的是方恒之。苏二小姐的确是感染了鼠疫。你是出门太着急，所以没带脑子吗？若真是鼠疫，她现在必定全身溃烂而死，可她刚刚还和我说话呢。那王妃倒是让苏二小姐现在醒来呀。不过苏二小姐的情况确实已经稳定了下来，日后仔细调养，是有绝大多数可能会痊愈的。无论日后能不能痊愈，她现在都是得了鼠疫无疑。王妃当初为了救二小姐，不惜说谎，这时证据确凿，总该担起您闯出来的责了吧？你刚刚说，地牢里的小厮和小厮的亲人都被传染了鼠疫？是。不对呀，苏蝶衣是吃了腐坏的肉类而感染的病症，他在空间里仔细化验过的，这种病症是绝对不可能会传染的。快带我去看看他们到底是怎么回事。王妃当然能去看看他们，毕竟啊，落梅轩上下的人这2天都和二小姐共处屋檐下，于情于理都得被拉去和那些已经发病的人隔离才对。小太医，
你过来，你去跟翼王说一下，就说这几天一直都是我贴身照顾苏二小姐的，我儿子和我的丫鬟没有必要在这种阴暗潮湿的地方被隔离。王妃，苏二小姐所得真的并非鼠疫吗？当然不是啊。可是臣探查得知，二小姐的脉象及创伤真真切切都是鼠疫的症状啊。听此，苏寒烟的眸色微垂。您只需要说自己无知，臣或许可以求皇上。你听说过玉面圣手吗？什么？你觉得他是略懂其黄吗？臣知晓了。除此之外，你再帮我一个忙。听说翼王府爆发了鼠疫，可是当真？臣此时还不敢定夺，因为那病症虽似鼠疫，却有很多地方也和其他疫症相似。翼王和翼王妃无事吧？暂且都好。母后，翼王府突发鼠疫，这事您可知情？知情。可是鼠疫焉能被人为掌控？万一鼠疫全面爆发，不能完全掌控，那就将翼王府上下全都拉去城郊隔离焚烧，总归是有善后的法子。本宫先前真相信了苏寒烟如他所说的不通药理，可你看，翼王在荒郊毒发，却非但没死，还安然无恙地回来了。你觉得这是谁的功劳？他苏寒烟想藏拙，本宫却偏不允许。你什么时候开始发热高烧的？前3天。他2天前才把苏蝶衣给带回了落梅轩。那你身上的创伤是痛居多，还是痒居多？痛痒都多。怎么，你还选择困难症？有没有呼吸困难、大小便失禁的情况？有。好啊，那你2天后就等着跟他一样吧。你是不是鼠疫我不确定，反正他是。哼！救命！救命啊！放我出去！快点放我出去！王妃，这里住的可还习惯？你这瞒天过海的法子还真是不错呀。你现在就算知道了又怎么样？王爷对鼠疫避之不及，他是绝对不会派人来地牢里找你的。所以你现在就算知道了前因后果，又能怎么样呢？你已经被我请进了瓮里，一个躺进了棺材里的人，就不要再想着做黄粱美梦，给自己平冤昭雪了。现在开始，躺平等死就是你的归宿。就算是死，你也得让我做个明白鬼吧。苏蝶衣得的虽和鼠疫相似，却也有差异在，为何太医却这般信誓旦旦呢？因为鼠疫感染发病的症状都是由我离家记载的，我哪怕说鼠疫是得病后会不吃不喝，活活饿死，太医也找不到医书来反驳。可我记得离家是文臣，而并非医者世家呀。正是因为文臣，才要忙着将诸事都整理记载啊。离家没有必要将鼠疫真正的发病情况给篡改了吧？毕竟这事儿吧，就算改了，对你们来说也没什么好处，不是啊？这事和你就没什么关系了。哼，王妃都是要死的人了，还操这些没用的心做什么？长姐，现在你叫我爸爸也没有用。你要是刚才没晕过去，还能给自己解释解释。可现在呢？现在你再解释，也不过是回光返照。长姐，李慕瑶害我。哼，那他为什么害你而不害我呢？因为我年轻漂亮，李慕瑶感觉到了危机感。苏寒烟舔了舔牙，你的医药费翻倍了，200两。李慕瑶有危机感了，可是为什么偏偏是鼠疫呢？三弟，身体恢复的如何？太子殿下，你我是兄弟，何必拘礼？王爷，臣已经查明，苏二小姐所得并非鼠疫。方太医，你就算再喜欢王妃，也不敢拿着整座翼王府的所有奴仆身家性命去给王妃开脱吧？昨天
可是你亲口说的苏蝶衣得了鼠疫的，今日就改口，为免儿戏，这可是鼠疫，一旦蔓延开来。臣惶恐，臣对王妃绝无非分之想，臣只是在尽医家本分。王爷若不信，大可以现在去看苏二小姐是非病情好转，那些被传染的小厮是否也都安然无恙。黎慕瑶听得双拳紧攥，眼睛赤红。同时在外面候着的颖儿将里面的一切都听得分明。王爷有令，让你们即刻将这些感染鼠疫的人通通都拉去城郊乱葬岗去焚烧掩埋。可王妃还在里面，那又怎样？别忘了，可是他将鼠疫带进王府的。这，王妃，王爷让奴婢送您上路。怎么，你家侧妃的事情败露了？这是担心会被我秋后算账，所以就准备先了结了我。若不是你，王爷现在满心满眼最宠溺的必定还是我家娘娘。王爷和我家娘娘青梅竹马，情投意合，怎料想会让你横刀夺爱。如果没有你，妹妹，你搞搞清楚好吗？是我先嫁进来的。少废话，现在是让一切回到正轨的时候了。苏蝶衣，你奶奶个腿儿！你帮我一下能死吗？就只知道在那看热闹看笑话是不是啊？你信不信他杀了我，紧接着就去杀你了？颖儿只分神一刹，就猛地被苏蝶衣撞开。啊，干得漂亮！医药费减免10两。抠门，正惴惴不安，外面一阵嘈杂的动静传来。王爷，这人欲对我们行刺，已被我和二妹制服。颖儿，你怎么？奴婢手无缚鸡之力，如何来行刺王妃？是王妃她误会奴婢，想挟持着奴婢逃离王府。你说话可要讲良心的，明明是你行刺我。颖儿手上什么都没拿，怎么会来行刺王妃？王妃就算是妾身，为做好妥善调查而暂时冤枉了您，您也不该这样肆无忌惮吧？更何况鼠疫之事还未定论，王妃贸然逃出去会带来多少隐患，您可曾想过？追影，别看戏了，出来吧。追影拜见太子殿下，拜见王爷。大家伙都在，你就好好讲讲吧，刚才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你是奕晨的妹妹，本宫自然要对你多偏袒。只是说起谢意，苏小姐可方便本宫进落梅轩讨一杯茶喝吗？自然是方便的。费尽心机布下了这么大的一盘棋，却又因为舍不得几个棋子，以致如今功亏一篑，还真是。错妃是因为喜欢王爷。风景玉合眼，他知道。你等下去接一个人来王府。大张旗鼓的将我请来，却又无人来迎接，这难道就是你们义王府的待客之道吗？外祖父，您怎么会在这儿？哼，怎么，你不欢迎我？我不是这个意思。哼，老夫不曾想你竟这般不懂礼数。老夫来了，却难道不知来迎接老夫吗？老夫的外孙女儿怎么就眼瞎看上了你？方恒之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躬身屈膝解释了来龙去脉后，就提着药箱逃一般的跑了。外祖父是王爷请来的？世子需要开蒙老师了。世子？是我儿子苏小团，今年3岁多点。3岁就开蒙，未免过早。恰逢这时，翠翠带着苏小团回来了。不早不早，我这就去考验一下他，到底适不适合现在开蒙。拜托您不要笑得好像要吃小孩似的，行吗？王爷，你这到底是什么意思？他需要开蒙。你明明知道，这就是个借口。方才在地牢是不得已。王爷疼宠偏袒侧妃，有什么不得已啊？我没有怪罪王爷的意思，只是王爷如果觉得亏欠想要补偿，大可以帮我找我娘亲，或者是给江家平冤昭雪。本王已经派人去查你娘亲的下落了，只是江家平冤昭雪，你知道江老先生犯了什么罪？
当初又到底有什么隐情吗？别人都说我外祖父当年谋反叛国，可端王都清楚江家是被人陷害的。虽明处和江家为敌，却在背地里多处照拂。你是义王，还是皇子，你也应该清楚其中另有隐情吧？本王知道，端王也知道，可那又如何？就跟敦亲王妃之死一样，江家这事注定要成为永远的秘密，深埋谷底。皇上最看重他仁君明君的声望，你觉得现在给江家平冤昭雪，给敦亲王妃的死一个交代，这事可能吗？房间里陡然安静下来，甚至针落可闻。为什么？凭什么？当时京都与邻国多有战乱，始终不断的战火绵延，很快就拖垮了京都。江老先生假意攥着京都许多情报投敌，后助京都大获全胜。可是江老先生也在这场战事上受伤很重，以至于后期精神恍惚，时好时坏。皇上也本想给江家平冤昭雪，可那样的话，邻国当初拿着江老先生给的情报而伤到的人，比如五皇子母妃一族人的性命，岂不是都要挂在皇帝的头上？是皇帝，他不想承担这份责，就干脆全部都推给了江清玉。江家肯定会被平冤昭雪的，只是现在并非好时机。事情已经过去了多年，但端王这些年从来没有忘记搜集证据，本王也始终派人在暗处多加留意，只要他日证据确凿，本王定会还江老先生一个公道，并非只是为了你，更多的是为了还英雄荣耀。江老先生是个英雄。这个小香囊真可爱呀！这是我娘亲给我的百宝囊，里面有很多药材的。您的身体不好，你要是里面药材伤到您怎么办？所以没有娘亲的话，我不能给您。外祖父，这是你的。现在我也有了。小团子，你这鹦鹉不错呀。那当然了，这可是我从小养着的。它会背诗吗？我如果同时教你和鹦鹉，谁会先背下来啊？王爷，您怎么还不走啊？吃饭。好啊，那我去给王爷夹个菜。王爷，尝尝我特意为你做的麻辣小龙虾。龙虾？可这明明满满当当的都是辣椒啊！王妃，王爷受伤了，不可饮食辛辣。这不辣的，王爷不信尝尝啊！风景玉额上的青筋蹦跶了两下，随即唇角噙笑，将龙虾肉给吃了。翠翠，王爷渴了，提一壶热茶来。风景玉咬牙闭眼，硬生生地靠着自己，将舌尖喉咙处的灼烫感给悉数抚平。味道不错。多谢夸奖。王爷，您方才着急拜见江老先生，搁置了许多事儿，现下是否要赶回去处理？好。我看王爷喜欢吃这个，这一碗就送给王爷吧。娘亲，这是不是就叫抓住男人的心，首先要抓住他的胃呀？是啊，但我现在不想抓住他的心，我只想抓他的胃，最好给他抓烂呢。娘亲威武！王妃，王妃，您醒了吗？吵什么吵啊？谁死了？王爷死了？没有，是王爷肩膀伤口感染发炎的很严重。那你倒是去找大夫呀。王爷伤势感染以至于发烧，现在脑海混沌记忆紊乱，已经在落梅轩了。你还真是不拿自己的命当命啊，一直不换药，你是等着自己变杨过吗？王妃，宫中方太医来了。王妃医术精湛，方恒之拜服，故而方恒之愿拜王妃为师，终生为王妃所用。啊？你要不要再好好想想？毕竟严格来说，我应该比你还要再小上几岁吧？你这也能接受的吗？可王妃医术精湛，造诣远在臣之上。好，我既愿意收下你做徒弟，自然会愿意将我所会的医术毫无保留地教给你。
我不需要什么拜师礼，只需要一句承诺。我需要绝对的忠诚和信任，所以无论何时何地何种境况，你都不能暴露我的身份，泄露我的秘密。可能做到？能。那你就去吧。方太医，参见师娘。风景玉从容神色出现了一丝皲裂。不，是参见师母。哎呀，不是王爷，臣失言，王爷恕罪，不知王爷叫臣何事？你外袍穿反了。臣失礼。刚好伸着懒腰准备出门的苏寒烟，恰巧将这一切尽收眼底。他面无表情，冷漠地想，他怎么会觉得方恒之能守住这秘密呢？这个大嘴巴。本王没办法喝粥。王爷，你只是右臂不能动，左臂不方便。哼，方太医刚才和你是不是？王爷不方便，那就我喂王爷吧。希望王爷喝完之后忘记刚才的事情，可以吗？可以。哎呦，您怎么才来呀？我们楼里的姑娘这个月可对您都是望穿秋水了呀。有姑娘染病了？呸，怎么可能呢？只是楼里来了新姑娘，迫切的需要你给他们一点避孕的药。毕竟我指着他们赚钱呢，姑娘们可不能在花期最盛的时候有了身子呀。哎呀，真的啊！别人都说大理寺少卿最是廉政高洁，这怎么可能收了银子就徇私枉法？绝对是真的。这可是我昨天陪着张公子去富华楼里吃饭时，亲耳听里面的小二说的。在富华楼吃饭的人，可都是达官显贵，说的话怎么可能有假？哎呀，这大理寺少卿也太会伪装了。我还听说啊，前几天经常来找喜春的那个李公子，他可不是什么李丞相的私生子，他就是个骗子，可别让喜春被他蒙骗了。苏寒烟站在原地，一时听得入神。哎，你怎么在这站着不进去啊？我忽然想起来我还有点事，这药给你，我先走了。哎，我还没给你银子呢，我不要了。嘿嘿，这小守财奴怎么了？今儿倒是像转了性子似的。王妃，王爷上午派人来说，执掌钟馗的掌权已交给侧妃了。苏寒烟懵了。王爷腹痛，现在休息了。可府中执掌钟馗的王爷说，王妃每天要忙的事儿太多，既要教人医术，又要撰写稿件，分身乏术，恐怕没心思处理王府事宜，所以就将这掌权交给了侧妃娘娘。我知道王爷偏宠侧妃，这王府掌权我可以双手奉上，但我只有一个要求，我要2000两。多少？王妃，您就当我是借的嘛，过一段时间我会连本带息一起归还的。如今王府掌权在姚二手里，想要银两，那你就去跟姚二要。王爷是腹痛难忍以至于头脑恍惚了吗？王爷最是清楚，我和侧妃的关系剑拔弩张，我去找他要，你不如直接让我去抢呢。呵呵，你可以试试。王爷既然对侧妃如此情深意重，当初又何必同意将王府掌权交给我呢？这王府掌权在我手里一圈，又被悉数收回，也不知是王爷出尔反尔丢人，还是我身为正室却被妾室欺压到头顶上更为丢人。王妃，你听命于人，我不想骂你。我已经说了，2000两只是暂借，最迟年关时分便会带着利息悉数归还。不过既然王爷执意如此，我也断然不会死皮赖脸的纠缠。只是王爷下个月若再是毒发，没有银两，我怕是不能再为王爷医治调理了。说完，唉，他当着侍卫，却操着管家的心。翠翠，明天换上男装，跟我上街。娘娘，陆梅轩和王爷好像发生了很大的争执啊。说没有争执，这王府掌权怎会到我手中？陆梅轩在王爷心中已无分量，以后王府
肯定就是娘娘您的天下了。明天你去通知洛梅轩一声，以后王府上下所有的丽营结伴。是。您是不知道，这富华楼为了招揽顾客有多努力。刚开业是打折，后来凡是进店消费满10两的顾客都要送一套价格5两的金银瓷器，还有诸多赠品随意挑选。我听说他们店开业半年都没盈利过。开酒楼不为盈利，那是为了什么？谁知道呢？富华楼掌柜就不是个正常人。怎么说？听说富华楼掌柜是南疆那儿的富商，来咱们京都开店只是为了追妻。因为那富华楼的掌柜是个坐轮椅的残废，所以他童养媳都跟他弟弟跑了。所以富华楼开店并不是为了赚钱，他们只是为了找回他的童养媳。这您说，碰上个这么不讲理的同行，我们怎么能打赢啊？既然酒楼已经开办不下去了，掌柜的可愿将酒楼盘给我？掌柜瞬间懵住。实不相瞒，我想跟富华楼打一架呢。其实这18春不是我的，我就替东家打工。那掌柜的可愿替我传个话？我可以尽力一试。有人想买18春？是个不谙世事的富家小公子，他说想跟富华楼打一架。18春可以让给他，只是公子我东家说了，这18春可以由您盘下来，只是有个条件。条件？您说？无外乎是要钱是吧？我们18春的主厨师傅是我们东家花了大价钱从扬州请来的，他的手艺一绝，这脾性也高傲。要是公子能让主厨师傅接受您，那公子盘下18春的事儿，我们东家就赢了。王爷吃完了还不走，是想留下刷锅烧碗筷吗？本王的肩该拆纱布了。侧妃应该乐意效劳吧？有二不同依礼。追影上前，将一袋沉甸甸的银两放到了桌面上。侧妃就是通依礼，这活儿也应该我来呀，可不能累着他和王爷您啊。有句话怎么说的来着？只要渣男给的多，坐月子我都能包了。超能力呀！王爷，祛疤膏药吗？100两一瓶，物美价廉啊。要。早知道开价500两了。这怎么回事啊？王爷说为了跟王妃培养感情，以后就搬到洛梅轩和王妃同住了。你们王爷的东西搬过来了，那他现在人呢？侧妃突发救急，王爷在陪侧妃娘娘。救急？侧妃原本就操劳过度，顾念家人。王妃前段时间去紫竹院警告敲打过一番，她就卧床不起了。所以王爷说想让您再给侧妃娘娘诊治一下。王爷可真美啊。什么美？想得美。王妃不愿过来？是，王妃还说您想得美。苏将军回来后，他还真是越发会得寸进尺。王爷，再陪陪瑶儿吧。瑶儿乖，今日若不好好教训苏寒烟，日后还不知他要如何轻慢待你。国子监快开学了吧？这月15，让世子入学。世子年幼，且现有江大人悉心教导，应当不必去国子监上学吧。更何况去国子监必定会路过富华楼，若江大人看见了富华楼里的项无月，他迟早都会遇见项无月。只是江大人病情刚刚稳定，若现在情绪激动，只怕会对他的身体休养不利。你是担心江青玉，还是担心苏寒烟？江大人是王妃的外祖父。那又如何？项无月是南疆的人，放任他在东陵京都一天，就难免会多出一重变故，多一层隐患。若没有合适理由，如何能将项无月驱逐出东陵？原来东陵京都也闹过鼠疫，还是从皇宫开始的。南疆也闹过？早些年闹过，那时你们东陵皇后还在南疆呢，那时她还不是皇后。
风景玉的母妃极为得宠，可因为种种原因，立了如今的皇后为中宫。而就在皇后入宫没多久，风景玉的母妃就染病过世了。那就证明，很有可能鼠疫就是皇后从南疆带回东陵皇宫的。皇后害死丽妃，这事早就不是秘密了呀。可是翼王府的鼠疫，皇后一直也将翼王视为眼中钉，这也不是秘密。你想说的到底是什么呀？苏蝶衣那段时间一直不曾出王府，她好端端的，怎么会感染上鼠疫呢？你是说翼王府有皇后的人？你怀疑谁？李慕瑶？不行，我得去告诉翼王。小姐，你这长吁短叹的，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哎呀，没事。免得您口干，我还是给您泡一壶茶去吧。脚步声远去，苏寒烟继续趴在桌上出神。翠翠，你说如果你特别喜欢的白月光为你的仇人所用了，甚至还可能会反过来害你，你会怎么样？他毕竟是风景玉的白月光啊，又曾经陪他度过那般低落黯然的岁月。风景玉那么喜欢他，要是知道他可能是皇后的人，还在暗地里想法子害他，一定会很难受吧。再加上他还身有救急，所以我怎么都不能直接跟他这么说呀。哎呀，好愁啊！如果我不跟风景玉说，万一他真被他害了怎么办啊？风景玉突然感觉有些莫名的心慌，好像有东西脱离了他的掌控，一时间竟慌不择路，转身就走。不行，就算他不能及时断舍离，我也不能看着他越陷越深，以至于无法转还。小姐，你知道小世子要去国子监上学的事了吗？什么国子监？王爷今天派人来说过，说小世子这个月15就要去国子监读书了。啊？他没病吧？小团子今年还不到4岁呢。我去找王爷。王爷，国子监那边都已经打点妥当，小世子这月即可入学。你相信江青玉会背叛东陵吗？属下觉得当年之事或有隐情，江大人不像那样的人。本王也相信江大人是忠臣，但是这么多年他蒙受冤屈，却无一人为他撑腰出面，任由百姓朝官对他口诛笔伐，百般谩骂。你说这是为何？追影心中早有猜想顾虑，但是不敢直说。其实本来江青玉叛国通敌也不该定罪的，毕竟当时并没有实质性的证据，若非是南疆项家出面，罢了，反正终究都是白纸黑字的命数。世子入学国子监的事先搁置吧。世子入学，江青玉必定担忧关怀，若他亲自护送世子，难免会在途中遇到项无月，若因此而惊惧惶恐，怨恨加剧，对他的病情也是不好。追影却只是茫然的领命。方才谁来过？王妃。难道王爷刚才是看到了王妃，才故意说的那番话吗？原来当年是南疆的项家举报江青玉，才以至于江青玉会蒙屈受冤，疯疯癫癫。项家，项无月，把1楼的雅间给我撤了。您不是特意留着要给项老板吗？不留了，以后18春也绝对不再做他的生意。谁若是将他迎了进来，就自觉离开18春吧。自如狗爬还想偷懒？拿起来继续写。狗爬又怎样？我才3岁多，又不丢人。本王嫌丢人。我有个渣爹我都不嫌丢人，你有个写字不好看的儿子，有什么好丢人的？我从来没在他面前说过王爷这些话。哼，这还用说吗？看都看得出来。你到底渣不渣？我娘看一眼就能看得出来。这叫反正就是能看得出来。我娘给好多人都这么看过。那是中医的望闻问切。对，娘亲说的什么都对。我娘亲天下第1聪明，我第2。
你嫌弃我又怎么样？反正我和娘亲都嫌弃你呢。王爷息怒！息怒？哼！王爷，那只是小孩子童言无忌，你身为王爷宗亲，绝对不能家暴的。我跟你讲。然而下一瞬，苏寒烟被风景玉扔到了床上，摔得他七荤八素。好容易找回几分神智，就看到风景玉猛地欺压上来，将他牢牢地箍在了身下，滚烫呼吸和冷冽的木香喷洒在他的鼻尖。风景玉伸手解他的衣衫，眼里俱是灼烫的情欲。王妃既然这般担忧本王的身体，本王则必定要身体力行地告诉你，本王到底行不行？王爷，我已经心有所属了。谁？反正不是你。王爷光风霁月，何必要吃我这强扭的瓜呢？本王饮食奇特，还未尝过强扭的瓜，很是好奇。可旁人都知王爷和侧妃情深意重，如今和我恩爱，又算怎么回事呢？算是例行公事。狗男人！啊，等等，王爷，别闹了，我有件事想跟你说。何事？黎家，你进来要小心一些。我怀疑黎家有人被皇后收买了，意图对你不利。黎家？啊，侧妃虽然也是黎家的人，但她脾性温良，我也担心她被人利用啊。这样说够迂回了吧？哼，我可真聪明。为什么要跟本王说这些？因为王爷是个好人，虽然偶尔有点狗，但也是个好狗。风景玉凝眉，似乎很困惑。那我问王爷一件事，王爷相信我外祖父是清白的吗？相信。王爷既然相信我相信的人，可以证明王爷其实打心底里也是相信我的。既然王爷相信我，我也必定事事都以王爷为重。王爷放心，我会找到证据的。皇上前些时日感染流疾，太医院上下费心诊治多日，现下虽已痊愈，但皇上大病初愈，却胃口极差。黎家不知从哪儿探听到，这皇上想吃甜食，正在满京都的找枇杷呢。可现下这时节，哪儿还有枇杷呀？哎，等等，我好像真的有枇杷果酱。皇帝，那个表象仁慈宽厚，背地里多疑奸诈的皇帝，我或许能做出枇杷来。他真是这么说的？小的亲耳听到的。娘娘切勿多心，枇杷是水果，这是长在枝头的水果，它苏寒烟又不是枇杷树，如何能做出来枇杷果？王爷，瑶儿的力道还好吗？有没有捏疼王爷呀？王爷，干嘛这样看着人家啦？王爷，不听，王八念经。晕车？没有，车里有林木瑶。唉，难为你了。你以前跟他做朋友时，也难为你了。皇上近些年身体不好，多次久病缠身，所以朝政要事大多都依次分布给太子和王爷亲王。只是皇上虽明显因身体缘故而放松朝政，却又事事过目，固执的想要将权势牢牢紧握，也是有点不可理喻。这话说回来了，我记得你本来好像并不想给皇上送枇杷，且对雷家向皇上的阿谀奉承也嗤之以鼻，可为什么后来你却又突然愿意了呢？想给黎家添堵啊。黎泽良看到你送上的点心，必定会气得七窍生烟的。儿臣听闻父皇近日来颇为口干涩苦，特意去冰窖寻来了月前的枇杷，以枇杷果酒烹煮而成，做出了枇杷果。父皇尝尝。味如嚼蜡。父皇忌口干涩苦，多食酸梅即可，酸梅生津，亦能开胃。翼王说得对，你们还不赶快去给朕找酸梅？
太子皇兄为了父皇特意制的冰块和枇杷果，味道果然很香，臣弟在这里都能清晰闻到。只是太子皇兄，父皇虽然是喜甜，但你放的蜜糖也太多了些吧？看吧，父皇虽感念你的孝心，却都有些无奈了。现在想想，三皇兄说的话也很有道理，口干涩苦是该多饮些酸食，只是臣弟太过愚笨，既没有太子皇兄的仁德温厚，也没有三皇兄的睿智机敏，送给父皇的也只是一盘颇显寒酸的枇杷果干而已。皇上，妾身父亲听说您这段时间食欲不振，特意寻了些精致点心，托妾身给您送来。李爱卿费心了，自己这个正事还没送呢，怎么也轮不到黎慕瑶侧妃出头。懿王妃近几年缠绵病榻，近日虽身体痊愈，但朕却还从未召见过你。臣媳参见皇上。你身为儿媳，可有给朕准备礼物？有的。那就和黎大人的一起送上来吧。但等黎慕瑶拿出和苏寒烟近乎孪生兄弟般的点心盒时，苏寒烟皱了皱眉。同款。他按下心中隐隐的不安。你好大的胆子啊！臣媳惶恐。惶恐？你是懿王妃，因为懿王生下了王府世子，根基稳固，夫妻伉俪，如今甚至都敢随意拿着一盘白糖来糊弄朕，却也会觉得惶恐。不会吧，姐姐，你既和王爷宠幸妾身，但平日里在王府也惩治过妾身了，怎能失去做儿媳臣妇的本分，对皇上如此不恭不敬？懿王妃只送了一碟白糖啊！是吧？身为儿媳，她怎敢如此搪塞皇上？父皇，白糖确实是我送给皇上的礼物。时因臣媳虽能用白糖做出精致点心来，但那点心却金贵受不得颠簸。加之皇上今日抱恙，臣媳猜想您必定心有郁结烦闷，想着让您亲眼看到臣媳做点心，好讨您一个欢心呢。懿王妃青天白日说什么梦话？谁不知道白糖只是调味品，如何只凭借它便能做出点心来？慎亲王世子见识如此浅薄，却还沾沾自喜起来了。你好，本世子见识浅薄，你且问这大殿之上众人，谁会相信只用白糖就能做出精致的点心来？本宫信。大千世界无奇不有，父皇，儿臣愚笨，未曾听说过用白糖做点心，对这挺感兴趣的。不如就请三皇嫂在这大殿上坐上一坐，也给儿臣开开眼。端王永远的神。好，朕就给你一个机会。这东西还真挺有意思，看似平平无奇，味道却大有乾坤。这叫什么？糖饼。很是简单的名字，和它的做法一样。皇上既然喜欢，那就是他的福气了。这糖饼做法简单，味道奇特，朕确实喜欢。黎大人确实有心，只是这枇杷却好似和朕往日见的枇杷不一样。这是妾身父亲寻的名厨所做的点心，以枇杷汁液和面，枇杷果酱为核，外表精心捏制成了枇杷形状，味道也如枇杷一般无二。这制作枇杷果的名厨姓神名谁？现在何处？啊，这侧妃说起来，这枇杷包的制作过程如数家珍，现在怎么吞吞吐吐的呀？难道想独吞功劳？名厨已经走了。名厨走了也无妨，这枇杷果并非只有名厨可做，臣媳也能做。朕心中明白，这枇杷包是你所做的吧？朕并不爱吃枇杷，但是看到你的点心，便知道你用了心。方才大殿上你并未当众指责控诉侧妃，是因为想顾及懿王颜面，这些朕也都知晓。你很懂事儿。谢皇上夸赞。朕和懿王还有话说，你先在宫中四处逛逛吧。
这苏家之女好像和传闻中的并不相似。她为人谨慎机敏，从不主动与人交恶。能得你夸赞的人确实不多，只是她到底是苏家之女，又是皇后为你主婚指定的王妃，你若是不喜，儿臣心中有数，且她几次救过儿臣性命。对了，朕听说翼王府有一个孩子。母亲，难道风景兰在大殿被皇上冷落而伤了心，所以来这里找自己的母妃安慰吗？谁？滚出去！是我。太子您没事吧？可能坐起来。可以。太子平常的侍卫怎么没跟着？本宫想随便走走，故而没让他跟着。既然太子侍卫不在，那我便去找工人来扶太子回去休息吧。不用，本宫只是想在这安静的歇一歇。歇脚？来这杂草丛生、鸟不拉屎的地方歇脚？我也是觉得烦闷无聊，所以四处逛逛。谁知道误打误撞迷了路，竟来到这儿了。父皇其实不喜欢枇杷果。苏寒烟的眉毛一跳。父皇喜欢的是枇杷树。不爱枇杷果，却爱枇杷树，醉翁之意不在酒。方才在大殿上，本宫见你做糖饼，觉得很是有趣，只是不知道你后来放进去的白色粉末是什么。小苏打，是我之前研发出的一味调味品。这东西看起来其貌不扬，味道真有那么好吃吗？太子有空不妨改天去18春，我亲手给你做来尝尝就是啊。三弟还真是有福气，每天都可以吃到。这东西是我新研发出来的，王爷还没吃过呢，并且王爷身体不舒服，不能吃太多甜食，我也不会给他做的。所以这糖饼你以后可以只给我一个人做吗？苏寒烟愣了下。本宫知道了，本宫有时间会去的。王爷不宜疲累，大可先回，奴才等会儿自会派车送王妃回府的。不必，本王再等等。去哪里了？我只是四处走走，绝对没有去见皇后。你上车回府。翼王妃，您的东西落下了，殿下让属下给您送过来。一枚纽扣，他身上礼裙繁琐，有许多这种纽扣，不值钱的小玩意儿。殿下还说希望王妃不要忘记和殿下的约定。看来王妃喜欢闲逛，既然如此，便走路回王府吧。你们不许给他找车。这狗男人有病吧？翼王妃，我家殿下请您上车，说送您一程。苏寒烟略一犹豫，这还在宫里呢，他不好跟太子来往密切。而正当他想着回绝的理由时，就看到风景玉的马车又回来了。还不上车？看来翼王也并非本宫所想的那样，是个冷血之人。苏寒烟还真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枇杷包你是怎么做的？王爷觉得枇杷包是我做的。风景玉黑眸沉沉，只这样定定地看着他。既然知道是我做的，那你就欠我一个人情。你是为了本王，所以才担下的这份罪责？当然。放心，本王不会让你有事的。本王还挺想尝尝枇杷包的，你能单独给本王再做一些吗？苏寒烟皱眉。本王给钱，多少都行。给钱啊？那一切好说。贱人，贱人！他永远只会装可怜，扮无辜。我迟早要杀了他。娘娘无需动怒，王爷只是被苏寒烟一时蒙蔽而已。我们只需要将苏寒烟给解决掉，王爷迟早会回到您身边的。颖儿，我交给你一件事。你方才遇到了太子？说了什么？我迷路了，来到一处冷宫，发现太子失足从斑驳台阶摔下。我见他神色痛苦又形单影只的，就把他扶了起来，然后只说了几句寻常话而已。冷宫，皇上并不沉溺酒色，所以多年来都是虚设六宫，故而后宫偏僻，冷宫有许多。只是太子只身赴往的冷宫，应该是他生母的宫殿。
太子应该是想念他的生母了。想念生母？皇上共有6子，中途虽有皇子夭折，但在皇后收养儿子之时，宫中还留有5位皇子。你可知皇后为何最后选中了太子？因为他排行老大？自然不是。那是什么？太子的生母死后都只是个贵人，而并未被追封为妃，你便能猜到太子的生母有多不受宠了。太子的生母不受宠，他背后亦无母家亲族撑腰，即便是身为皇上长子，却也并不得皇上欢心。饶是如此，还稳稳占着皇长子的名头。只是皇后虽被封为皇后，但她身有旧疾不能生育，则必须要在皇子之中挑选一位养育。但就在皇后犹豫要挑选谁的时候，太子生母突然得病暴毙，太子又恰时前往承凤殿毛遂自荐，皇后才收下了他。即便如此，你还觉得太子是温和谦让的良善之辈吗？难道是风景兰为了成为嫡长子故意害死了生母？可如真是他害死自己的生母，他又怎么敢在生母的宫殿里待着呢？老板，有内奸。查出来了？对。带过来。老板，我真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我不认识李小姐的。黎梦瑶给了你多少钱？我不认识李小姐。100两吧。你拿了100两，即刻就去了赌局，输掉了50两，另外的50两已经被你存起来留着娶媳妇儿了，是吗？如果你还不跟我说实话，我就只能去找太子殿下，让他来撬你的嘴了。不要，小的都说。黎慕瑶若是还来找你，你可知你该怎么做吗？小的一定告知老板。老板，有人自称是张四的妹妹来找张四，知道该怎么说吗？知道。李小姐还有事儿啊？这是50两，算是定金。稍后有一份18春送往皇宫的饭菜，你把这东西放里面。他还说了什么？只说一定要放在汤羹里，菜品里可不行。哦，你去一趟翼王府，把苏二小姐苏蝶衣请来。本王可并非是来用饭的，快些做好本王所需的菜，本王可还要去送进宫里。他是？那位是武皇子，端王殿下。这东西是南疆特有的骨粉。我只听说过蛊虫，骨粉又是什么？骨粉便是蛊虫磨成的粉末，其毒性比蛊虫还要强上100倍，并且这东西若是服用10次以上便会上瘾，上瘾后就很难戒掉了，每月都需要一定剂量的解药来压制蛊性。早些年南疆有人用它来训练死士。这可是南疆的秘术，师傅，你是从哪里弄来的？黎慕瑶。黎家，徒弟已经将鼠疫的事情调查清楚，黎家确实瞒天过海，擅自更改了鼠疫记载。黎家之所以不愿站队，是因为他们有更大的野心。黎家篡改鼠疫记载，又有南疆秘术，治他个通敌之罪应该不难吧？可是师傅，我们现在没有证据。黎家之前递交上去那些鼠疫记载的书籍都是太子过目亲批的，若是有所异议，势必会牵连太子。便说这南疆秘术，莫说东陵，就算南疆人也极少会知，这根本无法作为能和黎家对簿公堂的证据。确实，捉贼要拿赃。另外，这南疆蛊粉太多，徒弟会想尽办法研制出克制它毒性的药。不用，南疆蛊粉自然还得是南疆人才能将其克制。苏小姐很久没有请我去18春喝茶了，今日怎么有时间来富华楼找我？你知道黎家吗？黎家？翼王侧妃的黎家吗？知道一二。怎么了？黎家手中有你们南疆的蛊粉，而如今在东陵京都里的南疆人，我只能想到你。这确实是南疆蛊粉，我也的确认识黎家人，只是我从未将南疆蛊粉送给过任何人。想来黎家人必定是从别处找来的蛊粉。可是如果黎家用这东西害人，向老板觉得最后这罪名会扣在谁的头上？苏小姐究竟想说什么？我想请教一下向老板，可有克制这蛊粉的方法？南疆人的血。南疆蛊粉是用南疆生长而成的蛊虫
磨成粉末炼制而成，毒性显著。想要克制它，自然得用土生土长南疆人的血。皇后，你们东陵当今皇后，的确曾是南疆人士。苏寒烟突然内心一跳，如果说先前苏寒烟只是怀疑黎慕瑶是皇后的人，如今他就可以断定了，黎慕瑶甚至乃至于整个黎家都早已落入了皇后的麾下。王爷呢？回王妃，王爷还没回来。等王爷回来了，你让他来落梅轩，就说我有事找他，吩咐下去。日后王爷的所有衣食起居和我在一处。是。娘亲，你终于决定要跟爹地给我生个小妹妹了吗？等你什么时候找到媳妇了，我就给你生小妹妹。哼，有了媳妇儿，谁还要妹妹？妹妹是妹妹，媳妇儿是媳妇儿。舅舅只疼娘亲，不疼小团。别假哭，回去练字去。大哥，你怎么会来啊？方才皇上设宴邀请朝臣，我也在其中。宴席中皇上说起了18春，就让端王去18春买菜。你可知是谁跟着端王一起回去的？不知道。是蝶衣。唉，我早知蝶衣心性高傲，也知道他入翼王府是怀着别样的心思，但我知道翼王绝技不会看上他，也就没曾约束管教过他。可我却没想到他竟然这般荒谬。在宴席上，皇上品菜后很是高兴，问他可要奖赏的时候，他竟然跟皇上说他要嫁给端王。这孩子脑子缺根筋吗？求嫁也不能这么直接吧？堂堂皇子迎娶4品官员的庶女，然后呢？皇上是怎么说的？皇上还没开口呢，敦亲王出来了，说端王殿下是他看中的女婿。好家伙，还真热闹啊！之后皇上让我们这些朝臣离宫，只留着皇子在侧，再发生什么我就不再知晓了。蝶衣虽是庶出，可到底也是苏家2小姐，如今闹出这样大的笑话，我也是无可奈何了。大哥你别担心，等下我问问王爷就是了。王爷回来啦，洗洗手吃饭吧。你是在邀本王留宿落梅轩？我还有事要跟王爷说。苏蝶衣的身份，原本做端王侍妾虽是抬举也并非不可，只是现在端王是敦亲王认准的女婿，所以即便是皇上也不能不给敦亲王一个面子。所以苏蝶衣是入不了端王府的？暂时不行。对了，这次宴会海燕郡主去了吗？没有。敦亲王怎么忽然就看上了端王殿下？只要海燕郡主不再痴缠本王，那敦亲王府的女婿是谁，敦亲王都能接受。毕竟程海燕也是皇后认准的儿媳人选。程海燕可不能嫁给太子啊。哦，她不喜欢太子啊。在皇家，喜欢是最为廉价的东西。可是太子的婚事可不是你个翼王妃该操心的。王爷别走。你还有事？我了解到最近可能有人要害你，所以王爷为了安全起见，你最好以后都住在落梅轩里，将你的衣食起居都放在我的眼皮子底下，由我来保护你。他保护自己？本王会想办法帮一帮2小姐。那事儿以后再说，只是今夜恐怕要折腾王爷一晚了。夜风携着暗香浮动，迷了风景玉。他眼神晦暗，莫名觉得喉咙有些发紧。一晚？对，只这一晚。明天我就去给王爷换一张简易一些的床，今天就先将就将就吧。你让本王睡这里？那不然呢？王爷你难道不需要为侧妃守身如玉吗？守身如玉，那是形容女子的词。那可不见得，女子能用的，男人为何不能用呢？王爷，其实我已经把你的床给拆了，你现在就算回去也只能睡地板。你……对了，你也不能睡侧妃那儿，不然明天皇上若再吃18春的饭菜，那就是我送过去的啦。到时候我如果胡言乱语，说了一些什么让您难堪的话，
王爷将就一下嘛，真的就这一晚。第二天，天光乍破，王爷，你……王妃昨夜累着了，让她好好休息，莫要去惊扰她。是。给我准备一桶热水，让我好好泡一泡。热水早就已经准备好了，小姐昨晚累着了，是得好好泡泡解解乏。王爷真是疼王妃呢，特意不让奴婢去打扰您的好梦。现在满王府的人都知道，昨晚王爷疼爱了您一夜呢。看以后在王府里，谁还敢对您不敬？什么昨晚？什么疼爱啊？我昨天是在凳子上睡了一晚上。等等，你刚刚说整个王府的人都知道了？是。什么？王爷昨晚真的留宿在洛梅轩了？还跟苏寒烟他？是啊，娘娘，王爷昨晚回来后就被叫去了洛梅轩，今晨出来时领口的纽扣还歪了一个。现在王府上下的人都知道王爷昨晚疼爱了王妃一晚，王妃腰酸背痛，以至于现在还没起床。贱人，苏寒烟这个贱人！娘娘别生气，听说王爷出门时脸色并不是很好，他最爱的一定还是您。对，木已成舟，苏寒烟想看我吃醋大闹，我偏不。颖儿，你快去弄一碗碧子汤。你知道我是干什么的吗？你就给我送这个。王妃颇通药理，奴婢也不敢欺瞒王妃，只是这药是王爷亲赏的，奴婢也只是奉命行事罢了。带着你的东西滚出洛梅轩。端王请我来，到底所谓何事？赏莲。只是赏莲？只是赏莲。我听我爹说了，苏家二小姐向皇上说她思慕于你，若能得入王府，甚至不惜为妾。端王殿下终日沉溺酒色风月，自诩百花丛中过，片也不沾身。如今竟能也被女子当着御前逼娶的份儿，还真是风水轮流转，阴沟里翻船呢。倩主误会，我与那苏家二小姐确实是昨日才初见，何来风水轮流？倒是郡主，本王看见你就难以抑制的内心欢喜，想着在这帆船也是甘之如饴。郡主，那里怎么会有那么大动静？孤男寡女，干柴烈火。来人啊，船翻了！本宫早就跟你说过，要你先下手为强，你却非是不肯。若是程海燕嫁给了端王，你以为你这太子还能稳坐到几时？敦亲王不会让程海燕嫁入皇家。难道当日宴会上你没有听到敦亲王说的话吗？本宫倒还真没看出来，这程海燕和端王早已暗通款曲，先断了程海燕和端王之间的可能再说。你说本王昨晚给你翻云覆雨，耳鬓厮磨，那也是侧妃挑衅我在先啊。他居然说你命他给我端来了一碗碧子汤，这像话吗？风景玉略略眯眼，神色不语。不过我白天说的话可能是过分了点，王爷现在去哄哄侧妃也是可以的，但是王爷可别忘记了，等会儿还要在洛梅轩跟我们一起吃饭。你觉得侧妃会害本王是吗？防人之心不可无啊。侧妃年少时曾不顾安危救过本王性命，她无论如何都不会来害本王。本王去看看她。知道？你知道个屁呀！有那么喜欢林慕瑶吗？查探出来了吗？侧妃最近偷偷与皇后的人见过几面，还从皇后那里得了些什么东西。查出来是什么东西了吗？皇上前些日子操心国政，以致身体抱恙，可能隐隐发觉皇后与前朝瓜葛不清，所以在皇上病愈过后，断了皇后与外界的许多来往之路。皇后可能是黔驴技穷，也可能是病急乱投医，所以才翻找出了南疆骨粉。骨粉上瘾，再难戒除。看来这些年她只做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皇后，也是做腻了。只是皇上如今忌惮也防备着皇后，经皇后手的东西是绝对不会轻易碰食的，所以皇后可能也是实在无奈，
才想着借着侧妃的手，让王妃和18春来做这个替罪羔羊。现在当务之急是让端王夙愿达成。今日本王会再邀他们赏莲，你且躲在暗处，必要时候牵制住太子。王妃，您醒了，就快些起床洗漱吧。王妃，属下探测到您的呼吸了，您醒了吗？王妃，怎么，有事？王爷邀请您一起去赏莲。我不去，让他找他的白月光去。端王也邀请了海燕郡主同行。海燕郡主也去？那麻烦王爷稍等，我简单洗漱一下就好。18春最近生意还好吧？还行，还行。我干儿子还好吧？干儿子？他都做了我大半个月的干儿子了，你还不知道呢？这不是还没来得及跟你说吗？本王这段时间可夜夜留宿在落梅轩。我以为这种小事您根本就不会在意呢。郡主，端王传闻他很风流的，他就是个花心大萝卜。传言有时也并非为真，可他并不受皇上重视，和你也并不般配。不受重视那更好，我正愁之后会再度变成皇上的眼中钉呢。嘿，话都给你说完了是吧？要不要再等等啊？你再仔细确定一下，他到底是不是那个值得你托付一生的人？你这话什么意思？是想劝我让我放弃端王，才好跟你那个叔妹同位子吗？我没有，我就是有些担忧。你虽然聪明，但是如果端王真的很想跟你玩心机，你可能不是他的对手。多说无益，反正我的婚事如何，追根究底都是要皇上定夺分辨的。只是苏小姐，我不妨告诉你，我跟你不同，我的男人绝对不能有妾室。父皇今日发给本宫的竟全是请安折子。苏小姐呢？翼王妃、端王和海燕郡主都在游湖赏莲，明显的醉翁之意不在酒。看来本宫那2位弟弟还真是越来越聪明了。若真让端王与程海燕结了亲，那本宫他们线下在哪儿赏莲？苏小团，你都几岁了，还来找娘亲睡觉啊？可是我睡不着。娘亲，你以前经常和我一起睡的，怎么最近不了呢？因为你长大了。可是我还是3岁呀。你已经快4岁了。可坏男人都20多岁了，你怎么还跟他一起睡呢？啊，你可别瞎说啊！我和风景玉之间清清白白，哪有一起睡过觉啊？你们清白，那我是哪里来的？你是我自己生的。骗子！哎，你不热吗？反正我没有爹，热死我算了。侧妃装扮得如此隆重，想是病好了，准备出门吗？林慕瑶的脸色微白，初次没有在风景玉的面前装无辜，而是捂着嘴哭得梨花带雨后踉跄地离开了。侧妃这是怎么了？可能病还没有完全好吧。听起来还怪可怜的，毕竟这都2天了呢。这怎么只有2座啊？你们1座便是。那皇上要吃的饭菜就放在王爷轿辇上吧。你做什么？看你。看本王做什么？想我将来可千万不能长得像你，你太丑了。你是本王的儿子，相貌怎能和本王不像？只是现在看来嘛，你将来相貌则必定不及本王万中之一。你惹他了？我没有。王爷在此稍等我片刻，我去一下茅房。走远了，又悄悄躲在墙角观察着这一切的苏寒烟心情复杂。回府。不等海燕郡主和端王殿下了吗？他们有腿。王爷搞这么一出，是想故意撮合他们吗？自然，郎才女貌本就相配。端王真的喜欢海燕郡主吗？你觉得呢？我看不出来，所以我才想问你。喜欢。王爷，侧妃从昨日被王妃一番辱骂后便郁结于心，
昨日更是为了久等王爷而身染风寒，现在已经病倒了。病了，可有请大夫？侧妃只想见您，不让奴婢去请大夫。荒唐！侧妃是烧糊涂了，难道你们这些下人脑子也有病吗？不请大夫就这么拖延着，是想等侧妃死吗？奴婢知错，王爷恕罪。回落梅轩的路不长，我自己可以，王爷还是快去看看侧妃吧。当真？王爷，侧妃她身体不舒服就去找大夫，来找本王做什么？本王又不通什么药理奇皇。侧妃身体不好，王爷你不去看看，真的合适吗？本王已经让追影去请大夫了。哦，难怪呢。我要休息了。王妃这是在欲拒还迎的邀请本王？苏寒烟脸一红，急忙松手。好好休息吧，本王还有事。太子的眼线就埋藏在王府周边，想必刚才王爷抱王妃回落梅轩的事儿，太子很快就会知道。不急，这才哪到哪。无能！本宫早就知道，留着程海燕迟早会成祸害。娘娘息怒，虽说程海燕不识好歹，但娘娘这种紧要关头，却是万万不能再拿出禁药来了。都是苏寒燕，都是他。那孩子当真和翼王很像，又当真亲近翼王吗？回皇上，当真。难道他果真是翼王的骨血？翼王既然都承认了世子是他的孩子，皇上您又何必如此怀疑呢？苏家之女10月入翼王府，隔年6月就生了儿子，朕很难不多想。快拜见皇上。孙儿拜见皇祖父，望皇祖父身体康健。苏寒烟一愣，他明明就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说的是拜见皇上。好孩子，快起来，到朕的身边来。你刚才跟我儿子说了什么？教了他一些规矩。可是那是我儿子，又不是你儿子。真好啊，还是初次来给朕请安。你叫什么名字？乳名叫小团。小团？大名呢？事务繁忙还没有起，所以今日特意领他来见父皇，烦请父皇赐名。名字且等朕再仔细琢磨一下吧。小团是朕的长孙，诸事都不可以委屈了他。现下先由宫人带翼王妃和世子去前殿，翼王就留下跟朕共批奏章。虽然翼王妃是苏家之女，但你也不可以如此敷衍唐突她，毕竟她还是朕的长孙之母。儿臣谨记。翼王妃留步。苏寒烟疑惑回眸。皇后娘娘听说宜王妃和小世子入宫，心中很是欢喜，想请王妃和世子去承凤殿一聚呢。本王妃稍后还要同皇上用膳，怕是一时无暇分身。不若改日，我必定亲自去承凤殿给皇后娘娘请罪。王妃，皇后是皇上的妻子，妻者齐也。那皇后的命令就是皇上的命令。妻者齐也，这是他曾经用来压李慕瑶的话，只该有翼王府的人才知晓才是。况且娘娘就真的不想知道明日皇上会将海燕郡主指婚给谁吗？皇上很是喜欢世子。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若是等下世子迟到赴宴，定会不悦。追影，你先带世子去前殿吧，本王妃稍后再去。是。翼王妃，本宫真是许久没见你了。是臣妾未曾有时间来拜见娘娘，望娘娘恕罪。本宫当然会宽恕你，毕竟你可是一直都在效忠于本宫的。本宫听人说，
你最近和翼王关系密切，只是本宫不得不提醒你一句，翼王他自有功于心计，且早已心有所属，你莫要掂量不清轻重。谨记皇后娘娘教诲。说起来，本宫为了你的地位，原本是不打算让林慕瑶住翼王府的，只是翼王在承凤殿长跪不起，只为求取侧妃，情义深重，到底是感动了本宫。听娘娘身边的嬷嬷说，皇上打算明日在寿宴上给海燕郡主指婚。是啊，至于究竟定给谁，如果你真的好奇的话，就去问问翼王。若你跟翼王关系亲密，他定不会对你有所隐瞒的。这有什么不可能的？风景玉总不至于连这种事情也要瞒着我吧？哼，跟林慕瑶一样的愚蠢。我听人说，皇上今日会在宴上给海燕郡主指婚，应该会指给端王吧？风景玉端着茶盏饮茶的动作微怔。本王不知道。你怎么会不知道？你昨天不是跟皇上……可都已到齐。皇上，端王殿下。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啊！还没来，端王怕是被什么事牵绊住了。皇上稍等，臣女去找一下。给你1刻钟时间。是。儿臣也去找找吧。儿臣也去。听说皇上今日还准备给端王和海燕郡主赐婚来着。皇上准备给他们赐婚？是啊，敦亲王昨日入宫觐见，和太子还有几位王爷好生商议过的。现在几乎满朝文武都知晓了。我刚才还看到端王进来了，怎么眨眼间就找不到了呀？必须在1刻钟之内找到端王，他很有可能是被人给控制起来了。什么？去冷宫？干什么？去别的地方找。别的地方都恨不得人满为患，只有冷宫没有人。我如果想要困住一个人，肯定把他扔进冷宫里啊。风景玉黑眸沉沉。王爷，有人看到端王殿下方才去了南面的承启宫。承启宫？那里好像是……风景玉的神色晦暗，忽地抬脚就走。好像是翼王的生母丽妃生前所住的宫殿。殿下，您不要这么凶。殿下，殿下，您不是还跟海燕郡主订婚了吗？啊，端王殿下！小燕，你怎么这么冲动啊？这里可是翼王殿下生母的旧居啊！蝶衣，你怎么会在这里？端王，事已至此，你还有什么话说？风景清跪在下面，他脸色煞白，垂头不语。海燕，这事儿的确是端王的不是，只是你们2人的婚事……既然端王跟苏二小姐情投意合，那本郡主就不做那痛打鸳鸯的棒子了。恭贺苏二小姐夙愿已偿。皇后果然阴毒。儿臣有过，甘愿领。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啊！今日之事并不光彩，但苏二小姐的确钟情于你，为息事宁人，朕便将苏二小姐赐予你做端王妃吧。郡主，翼王妃，你何必还要惺惺作态呢？如今你不去恭贺你二妹如愿以偿，还有心思来看本郡主的笑话吗？我没有，我都不知道这事。你不知道？今日皇上寿宴，宴请百官，但侧室庶女皆不可入席，结果苏二小姐却莫名出现在宫里，难道她不是你领进来的吗？你为了让你庶妹得偿所愿，竟敢设计让我这般难堪，如今你心中可还痛快？翼王妃，皇后有请。娘娘，苏蝶衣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翼王难道没同你说吗？哼，你该不会以为今天的事是本宫做的吧？苏寒烟懵了，
难道不是吗？还真是愚蠢。本宫如今相当于被软禁承凤殿，如何还能去搅弄风云呢？这一切可都是皇上和翼王在推波助澜。翼王毕竟是端王的兄长，他怎么可能明知此事还袖手旁观？怎么不可能了？端王是地位自为低微的皇子，可皇上却是95至尊。他们都知道，但他们都瞒着他。看来你并不知道此事了。翼王果然并不信任你。翠翠说你还没用晚饭，怎么了？可是身体不适吗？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王爷是不是早就知道，皇上根本不会赐婚给海燕郡主和端王？风景玉沉默。今天承启宫里的捉奸，你是不是也早就知道？风景玉还是没有说话。风景玉未曾躲闪。你明明什么都知道，为什么却不跟我说呢？为什么还要眼睁睁地看着端王被陷害被诬陷而选择袖手旁观？他难道不是你的弟弟吗？端王不能迎娶海燕郡主。现在说不能，那你前2天邀请他们赏莲游湖又是在干什么呀？既然说不能，你当初又何必要那样撮合他们？你心里会舒坦是吗？因为本王还以为他们真的可以在一起。什么？但没想到皇上并不同意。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端王没有争夺皇位的心思，皇上又为何非要这样忌惮他？知人知面不知心，更何况你以为这件事里端王就真的是全然无辜吗？你以为端王真的想做端亲王的女婿？他为什么？他不是喜欢海燕郡主的吗？哼，皇家的喜欢和真心，你以为会有多值钱吗？王爷说皇家的喜欢和真心不值钱，那敢问王爷的喜欢和真心难道也是同样不值钱吗？分人。王爷的意思是只有侧妃才配得你的真心，我就只配一些虚情假意和敷衍吗？随你怎么想。是，从头到尾我都是个外人，又有什么资格去质问王爷的真心到底值几个钱呢？反正左右王爷的真心都不会赠给我，不给我也没关系，反正我也不稀罕。初莲参见王妃。你不是宫中乐师吗？怎么会在这里？皇后娘娘将我赐给了您。可是王府里不缺乐师。王妃若是不喜欢奴才，大可将奴才发落到勾栏院去。那等风月之所，可是我是真的不怎么喜欢听曲，没有你的用武之地啊。奴才可以做娘娘的男宠。你别瞎说，我好端端的要什么男宠啊？难怪王妃不稀罕本王的真心，原来却已经有人对你情根深重了。不，王爷，你听我说。风景玉却冷哼了一声，转身就走。王爷最近因丽妃娘娘忌日的事颇为劳累，却也想着要哄王妃欢心，王妃还是不要这样不知分寸。丽妃娘娘的忌日什么时候啊？今日啊。李淼踏进内室，老远就看到了躺在床榻上神色痛苦的风景玉。你是不是真的想害死他？王爷身体不适，我将他扶过来休息片刻。怎么了？他是身体不适吗？他明明是旧毒复发，你以为你端的是什么灵丹妙药？那对他来说却是穿肠毒药。你胡说，这明明是缓解王爷毒发的良药啊！良药？皇后那般恨王爷，你以为他真的会给你什么克制毒发的良药吗？你胡说什么？这怎么会是？苏寒烟，你凭什么把王爷带走？我能给他解毒？谁信？我才是正室，你身为侍妾，可没有权利阻拦我。凡事都听王爷吩咐，若王爷愿意跟你走，我自是没有任何怨言。林慕瑶，我警告你，别再胡搅蛮缠，否则……不在这里。王爷，您现在没有在落梅轩，您是跟瑶儿在此住院呢。您放心，有瑶儿陪着您呢，瑶儿会一直陪着您。不要你！
王爷，我是瑶儿啊。我知道，我要你，要苏寒烟。睡吧。那我醒来，你还会在吗？会的，我会在的。醒了，你这次毒发倒是排出了很多黑血，应该不出半年，你的毒就能彻底清除。你听说过丽妃吗？按道理来说，应该是清醒了呀，这怎么还搁这找妈妈呢？本王现在很清醒。哦，那我去让追影去请侧妃。回来，我在跟你说话。为什么要去找别人？本王并不喜欢黎慕瑶。啊，可别人不都说你对他情意深重，并且他小时候还救过你呢？你还多次偏袒保护他，你是不是知道了黎慕瑶跟皇后有纠葛，所以再说气话？不是突然，不是气话。本王很早之前就知道她是皇后派来的妻子。你说你早就知道，可是你明明那么偏袒她，明明那么喜欢她。本王从来就没有喜欢她。一开始，本王身染瘟疫，便是黎家从中作梗。黎家先篡改鼠疫资料，散布谣言，再将黎慕瑶送到本王身边，制造黎慕瑶对本王情根深重、生死不顾的假象，好借此在皇上面前邀功。本王幼年所得的并非鼠疫，而是你庶妹之前所得的病症罢了。你既然知道真相，为什么当初又隐忍不发？为什么之前又要去求娶黎慕瑶？甚至黎慕瑶进了翼王府后，你又对她百般偏宠纵容。如果真相真如你所说的那样，你不是应该厌恶厌倦黎慕瑶的吗？可你明明表现得那么喜欢她，甚至中途还多次因为黎慕瑶而将黑锅推到我的身上，难道这一切都是假的吗？本王的确厌恶黎慕瑶，但是她及黎家都是皇后眼线，没有十足把握之前，本王不能打草惊蛇，所以只能暂且稳住她。那我呢？你有没有想过，你为了她多次因为偏袒黎慕瑶而将我置于险境，甚至于是死地，我又该怎么办？本王不会让你真的出事，本王有在暗处保护你。哼，王爷的演技果真很棒啊。之前本王也存了让你们自相残杀的心思，可是本王确实从来没有想过要害你性命，并非是因为你会医有利用价值，是因为本王看见你就心中欢愉。苏寒烟突然有种预感，眼看着风景玉的眉眼距离越来越近，他心口开始砰砰乱跳。不必害羞，你并非是单相思，本王对你的心思和你对本王的心思是一样的。我对你什么心思啊？在本王面前无需嘴硬。嘴硬？心意？单相思？这都什么跟什么呀？等等，王爷你是不是误会了什么？你不必再隐瞒了，本王知道你对本王的心意，你喜欢本王。这人怎么这么自信啊？你应该听过本王的母妃了吧？她很漂亮，名动天下，是东陵的第一美人。本王的父皇曾经很喜欢她，曾经还力排众议，想要立她做皇后。母妃她出身名门，只是后来家族获罪被牵连，流落到了舞姬楼，后凭借自己的卓越姿色进宫献舞，被皇上一见钟情，就这么留在了宫中。王爷刚才说皇上曾经很喜欢丽妃。是，曾经他也曾有过一掷千金为博美人欢心的时候，但是很短暂。后来他更爱江山稳固，更爱后宫里的姹紫嫣红。母妃后来很想离开皇宫，但是四四方方的墙对她来说却无异于牢笼。她的红衣渐渐暗淡下来，可是父皇却没有留意，也不曾上过心。直到皇后听说我母妃曾盛宠一时，对她下了手。王爷有证据吗？证据？本王就是。苏寒烟不明白。本王年幼，加之高热失声，当时就只能无力地在幔帐后面眼睁睁地看着
父皇曾经那么喜欢我母妃，可是看到我母妃的尸体的时候，不还是很快就走出了悲痛？他并不爱我母妃，只是他对所有人都这么说，说得久了，他自己都相信了，才会在我母妃离世之后那般后悔懊恼，甚至还在我母妃生前寝殿里种满了枇杷树。皇家的真心不值钱，所以我也不配得到谁的真心。不是的，我对你就是真心的。还好，本王对你也是真心的。嫣儿，你可是身体不适吗？怎么脸上看着这般奇怪？没有，我只是忽然想到了高兴的事儿。那我刚才说的，你觉得到底可行不可行？大哥，你刚才说什么了？是蝶衣跟端王的婚事，他们的事儿也不知怎么，竟然在短短数日里闹得沸沸扬扬的。蝶衣回了苏家之后闭门不出，饭菜也用得很少。我实在担心啊，不然就让端王跟他及早成婚算了。大哥，你觉得端王真的喜欢蝶衣吗？嗨，皇家中人，喜不喜欢都不重要，只要能平息谣言纷乱，这门婚事就不算吃亏。这话怎么好像风景玉也说过？该死，怎么又想起风景玉来了？这事急不得吧？蝶衣和端王虽说已经是被皇上赐婚，可是皇上都还未说过婚期，若是苏家太过着急的话，皇上难免会不悦。毕竟这事并不光彩。那你说这事该怎么做？我还是回苏家一趟吧。这事儿到底也得问问蝶衣的意思啊。父亲也多次呵斥责骂过蝶衣，只是皇上已然赐婚他和端王，父亲也不敢太过严厉啊。如果娘还在的话，或许这一切就不会这样了吧。如果娘还在……对了，大哥，这些年你难道没有怀疑过娘失踪的事儿？你没有暗中调查过吗？当然调查过，但是也都一无所获。可能正如父亲所说，娘她是因为受精早产，所以才难产而亡的吧。这些年来，其实我能感觉到娘她还活着，只是我不知道她在什么地方。怎么你却好像并不高兴？张姐，你应该知道的，皇上是不会允许我嫁给端王的。可皇上已经给你和端王赐婚了。那是因为皇上笃定我绝对活不到和端王成婚的时候，我就是一颗棋子而已。从我向皇上表明了我爱慕端王的那天开始，我就被人跟踪囚禁了。那人明确地跟我说过，要想活命就只能按照他说的去做，所以才会有你们捉奸的事。张姐，我的确真的很喜欢端王，可是我不能嫁给他，因为我只要嫁给了他就会死。张姐，我想活着。谁囚禁的你？谁逼你这么做的？大哥，我去找端王问一问，此事应该怎么处理。因为蝶衣对端王的真心已经被狠狠算计了，你可要诸事小心啊。我跟蝶衣不一样，我和风景玉算是两情相悦。小燕，你和翼王是不是心意相通了？我就是觉得他人还挺不错的，长得好看，做事也还行。可是翼王他喜欢的是黎家的小姐黎慕瑶啊。他不喜欢黎慕瑶。什么？大哥，这事儿三言两语说不清楚。总之呢，我现在是翼王妃，以后如果不出意外的话，也会跟他绑缚在一处过整个下半辈子。很多事情我现在没有办法跟你解释，但是他不喜欢黎慕瑶，他喜欢的是我。王妃，王爷他被雷劈中了，现在虽然被皇上带回了皇宫，但却迟迟不醒，您快去看看吧。被雷劈了？对，皇上，翼王失血过多，现已昏厥，短时间内恐怕无法醒来。救不了翼王，朕杀光你们整个太医院。国师，今日之事你可知缘由？因果循环，可因在朕身上，
为何却又罚在了旁人身上？上天自有安排。上天的安排？那上天为何不来惩治朕？要惩治朕的儿子？除非他有眼无珠，知道伤不了朕这真龙天子，就去害朕最为疼爱的儿子，想逼迫朕承认错误。现在怎么办？怎么才能让天道赎罪？拨乱反正。王妃，王爷身体无碍，都被闪电劈中了，还怎么会无碍啊？哎，王妃，屋内有人。谁？国师。王爷是故意的，师父别担心，王爷身体并无大碍。这次是他改良了引雷的装置，又将其穿戴了身上。恭喜王爷达成所愿。谢谢。你是？王妃，这位就是东陵国师。国师大人，这位是易王妃。冒犯了，姑娘很像贫僧认识的一位故人。敢问是哪位师太啊？只是故人。王爷醒了。我听人说，今天王爷你是故意引雷劈你的。你真觉得自己命大是吗？那可是雷啊！别说普通人了，就算是铜像被他劈中，眨眼间也能变成粉末。你怎么就这么大胆啊？权势就真的这么重要吗？王爷，瑶儿知道你在这里，瑶儿求求你，求求您救救瑶儿的父亲和弟弟吧，王爷。别出声，别被他听到你醒了。王爷，求求王爷，看在妾身与您多年的情分上，帮妾身吧。王爷现在不想见你。我不信，我跟着王爷有着10几年的深厚情谊，我对王爷痴心一片，从未相负。就算是我母家犯了错，他也不可能对我如此残忍。可是现在出来的是我，而并非你心心念念的王爷，所以你还何必继续自欺欺人呢？王爷，求求你了！你可知我的外祖父这些年是怎么过的吗？他被你父亲污蔑，明明功劳赫赫，却被扣上了叛臣贼子的黑锅，多少年来浑浑噩噩不得清明。你只可惜于你的弟弟还没来得及去看外面的天地，但你可知道，这世间多少人是因为你父亲的贪心，到现在尸骨都还没有来得及回家。你怎么还敢说你离家无辜呢？王爷，瑶儿真的求求你了！侧妃娘娘，王爷，侧妃她至今没醒，看是不是要给她找个大夫守着。都听你的。我跟侧妃的仇怨，黎家和江家的仇怨，这些王爷你都是知道的。就这，你还要打算把她交给我吗？当然，都随你，任你开心。王爷身体不是很好，就回去休息吧。我回落梅轩看看外祖父的情况。何事？国师大人说他在三山寺等您。翼王殿下，找本王何事？翼王须得帮贫僧重新修整一下国师府。三山寺虽好，却到底山摇路挑，故而贫僧已经准备回国师府居住。你不是要避世？贫僧成缘未了，还不可避世。你的尘缘是谁？不可说，本王也不会逼你。只是你别忘记了，京都可有人一直在暗中找你。无论那人是谁，都定然斗不过翼王殿下。贫僧与翼王殿下互利互惠，翼王殿下就得保贫僧的清静安稳。贫僧昨日见到了翼王妃，见她神色慌张焦急，却又天真纯净。你想说什么？贫僧昨日看到了王妃的命数。那你看到了什么？翼王妃的命数早该在4年前就彻底中断了，她此后的命数没有出现在东陵任何人的命数里，她是完全的局外人，可轻松扭转乾坤，而同样任何人都无法轻易牵制住她。她是个变故，是可能会导致王爷彻底远离原本悲惨命数的变故。小燕，你可跟端王说了蝶衣的事情？他忘了。忘了也没关系，我只是来提醒你一声。
这门婚事是皇上赐婚，若是皇上不松口，苏家也不敢抗旨不遵。可若是端王在这时出面，皇上或许会顾及面子而松口宽恕。我会跟端王好好聊聊的。总之无论如何，与太子殿下相关的事儿，你一定少沾惹。大哥身为太子党派，为何总会劝我不要和太子来往？我并非效忠太子，我效忠的是东陵。苏将军，殿下请您去太子府一聚。可是有要紧的正事？私事。可今日我太过困乏，急于回府歇息。还有，望殿下恕罪，改日我定当亲自登门请罪。苏将军，殿下是在请您，所以希望您啊，千万不要不识好歹。好吧。三嫂想让我抗旨不遵？不是抗旨，就是我也看得出来你不喜欢蝶衣，那为何不趁此机会将话说开呢？二小姐不是对我情根深重吗？如今既已如愿以偿了，为何却又这般悔不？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当初我二妹性情顽劣，天性凉薄，她的喜欢来的也快，去的也快。让我去解除婚约也并非不可，只是我听说过几日太子就会自世家小姐中挑选太子妃，若三嫂能答应我，让海燕郡主不会被挑选成太子妃的话，我即刻就能入宫跟苏二小姐退婚。认真的？自然认真。我试试。好。啊，刚才有个穿银白色长服的男人和一个身姿曼妙的红裙女人，他们一起来的，现在去了哪里啊？我是你们向老板的朋友。老板不在。好吧，实不相瞒，我是来捉奸的。他们去了3楼包厢。您随小的来。所以王爷找奴来，主要是为了询问奴如何能哄得夫人开心吗？王爷，奴虽是那勾栏院里的头牌，入幕之宾数不胜数，但却也只会揣摩男人的喜恶，如何能猜得出女人因何发怒，又该如何哄劝呢？好家伙，是他高估了风景玉。今天这是怎么了？一个两个的有事不去18春，却来富华楼给别人花钱。苏将军，请用茶。殿下甚至不惜拿苏家来威胁陈府宴，如今又何必搬出这般和善的面孔呢？殿下，有话不妨直说。本宫知道你怨恨本宫，怨恨本宫为何手中有帮着江家翻案的证据，却为何视而不见。本宫还知道你很感激义王，因为你觉得是他帮江大人洗脱了身上的罪孽，难道不是吗？你恨本宫不帮江家翻案，将义王视若神明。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可你难道就没有想过吗？义王为什么会帮江家做这件事情？这件事情给义王到底带来了什么好处吗？义王妃是臣的妹妹，你该不会以为义王做的这些是因为他喜欢苏小姐吧？罢了，苏将军久在战场厮杀，不曾舞弄权术，本宫可以好好的提醒你一下。义王为什么要做这些？他这么做对他有什么好处吗？当然是为了逼本宫自断臂膀了。黎家是本宫的人。谁？哎呦，这位爷可需要奴家陪酒吗？温流，走吧。你刚刚难道一直在这里偷听？你怎么脸色这么不好啊？是被雷劈中后身体还没好利索吗？风景玉微僵，他看到了苏寒烟眼底的焦急。我刚才都听到了，你跟那个花魁姐姐说要跟我道歉的事儿。其实我不怪你，只是我那天想的有点太多了，才一时有些失态。本来我还想着要跟你道歉呢，结果你倒是先来了。你知道方才隔壁包厢里的人是谁吗？我知道啊，是我大哥和太子殿下。那你在这里这么久，难道没有听到他们在说什么吗？没有。
我就刚才好像听到那边好像有人打架。他没有听到，万幸。哎，我这种平常百姓的听力肯定不如王爷你们这些练武之人啊。你刚才是不是听到了什么呀？本王也没听清楚。哦，这样啊。本王有件事想要告诉你。要说什么事儿啊？你倒是说呀。江大人情况如何？外祖父受的刺激太大，恐怕短时间是醒不过来了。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不过这一切不都是拜黎家所赐吗？不是的，不只是黎家，还有他一直都是背后推波助澜的人。不过我知道王爷并不喜欢黎慕瑶，和黎家也没有关系。这次如若不是王爷，我还真不知道要怎么样才能帮家家翻案呢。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有人骗了你，你会怎么样？分人。什么？如果是我大哥骗我，我指定要去闹一场，非得讹诈回来一点什么才行。如果是黎慕瑶骗我，我指定要报复回来。如果是太子骗我，那骗我就骗我吧，我又打不过他。我不喜欢被骗，谁骗我都不行，再善意的谎言也不行。那如果是我呢？啊，王爷，你还有事骗我？你是不是对我跟对黎慕瑶一样，你也不喜欢我？不是，本王喜欢你。哦，谁知道你说的这些是真是假呀？毕竟你刚开始还喜欢黎慕瑶呢。你知道的，本王对黎慕瑶只是逢场作戏，本王此生喜欢的就只有你。苏寒烟都快要把下嘴唇给咬破了，整个人就好似被煮熟的螃蟹。他傲娇地哼了一声，然后看着风景玉焦急解释的模样，猛地盖了上去，堵住了那张喋喋不休的嘴。味道还行。这是碰见什么喜事了？我老远便看到你那嘴角，都恨不得挂到耳朵上去了。我猜猜看，你跟翼王终成眷属了？海燕郡主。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你怎么会来？怎么，你不欢迎我？不是，我的意思是，我最近天天往敦亲王府递送拜帖，可是你都不愿意见我，怎么今天？今天的天气真好啊！我突然想开了，我本来就没有生你的气嘛，我又不蠢，清楚这件事情跟你是没有关系的，只是我心里头确实不痛快，所以呢，想安静安静。那你现在是想通了？没有，我心里呢确实有些埋怨苏家的，本来呢也是不打算来的。那因为你家翼王啊，他亲自登门去跟我爹说了江家被平反的事儿。我爹跟江大人针锋相对这些年，如今突然知道江大人是被污蔑的，心中当然愧疚自责了，当即就非得让我来探望探望江大人。你跟翼王现在是终成眷属了吗？在谈恋爱？孩子都会打酱油了，还谈恋爱呢？懂不懂啊你？这叫先婚后爱。前段时间还跟我说他不举不行呢，现在就开始先婚后爱了。哎，我说，这以后你们同房，该不会是每次都要灌醉他吧？哎，大少爷，你怎么不进去？大哥。小燕。大哥怎么来了？进来坐呀。不了，海燕郡主既然在，你招待她去吧。我主要是来看看外祖父。哦，那我让翠翠领你过去。我方才听到你跟海燕郡主谈话了。你，小燕。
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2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我请问你，你是当真喜欢一王吗？他长得也不丑，喜欢一下也不吃亏吧？可是，大哥担心你往后会吃亏啊。大哥是说林慕瑶吗？一王亲口说的，他不喜欢林慕瑶，他喜欢我。苏将军去过洛梅轩了吗？江大人的身体可还好？他身体到底如何，一王应该是最为清楚的吧。本王会仔细安排江大人安心养病的。苏逸晨拳头紧了又松，眸底深邃晦暗。一王甚至不惜耗费心神，给陈上演了这么一出同小燕琴瑟和鸣的戏，到底想图陈什么呢？苏将军觉得呢？陈此生只效忠东陵，绝对不会单独效忠于任何人。可东陵总要有一人来做那95之尊，苏将军效忠的是绝对的权力啊。不，是非善恶，臣心中有数。权势权威，臣自然也不会违背。天下若能一统，自是最好；若不能一统，臣便站在中间，站在黎民百姓这边。即便本王是你的妹夫，你也不愿站在本王这边吗？若王爷站在黎民百姓这边，臣自然会与王爷同列同行。苏将军不愧是苏将军。小燕，她性情单纯善良，王爷莫要伤了她。本王喜欢她，自然会护着她。只是太子殿下怕是不想看到王爷和小燕情投意合，王爷诸事还是要先做打算。本王知道。追影，让向无月离开东陵一段时间。小姐，紫竹院的影儿来了。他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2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有什么事吗？说是侧妃高烧不退，这些时日总是浑浑噩噩的。大夫说，侧妃若是再这般睡下去，怕是凶多吉少了。我去看看。侧妃中毒，此事你可知？娘娘中毒？翠翠，去把海燕郡主请过来。该怎么跟风景清说呢？说我知道你并不喜欢苏蝶衣，当初做那些都是不得已的，我都清楚。说现在因为江家案被平反，以至于陈家风头正盛，你完全有可以做敦亲王府女婿的资格，你还愿不愿意？说什么呀？怎么说呀？海燕郡主，我家小姐有事要请您过去呢。好事坏事？好事。成。你看看他。看什么？看他所中的毒。无可解？不可能的，无可解可支撑不了他活7天。确实是无可解，并且看样子他也的确活不了几天了。可是好端端的，他这一周也都在翼王府中，怎么会突然中了无可解呢？难道翼王府中有人害他？可是你之前也跟我说过，无可解不是早就没了吗？这东西是皇家秘药，怎么可能真的灭绝啊？更何况这林慕瑶当初能给我下无可解，可见他绝对有得到这无可解的门路，而这林慕瑶又是皇后的人，你说这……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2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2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这无可解是不是有可能是林慕瑶从皇后那儿得来的呢？有可能。现在离家倒台，皇后也很有可能想彻底斩草除根，借此除掉林慕瑶。我刚刚查探了一番，林慕瑶体内无可解的剂量似乎比你之前的要重很多，按理来说应该是1天都撑不住的。哎，你说是不是皇后手中有可以延缓无可解发作的药啊？我当初还在疑惑，
林慕瑶那么爱翼王，怎么就会突然为皇后所用了呢？原来是这个原因嘛。算了，我还是先给他解了无可解再说吧。王爷，怎么了？没什么，就是觉得你好幸福啊。你怎么会突然这么想？你看啊，你现在有我这么一个聪明漂亮的王妃，还有小团子这么粉雕玉砌、机灵懂事的世子，难道还不够幸福吗？你如今终于肯承认小团是本王的儿子了吗？我承认了吗？我没有。好吧，那就算我说了。我只是一时口误啊，究竟是不是，还得王爷你自己下决断。以后你睡在这里。那你呢？本王近日事务繁多，怕是会回来很晚，再惊扰的你不得安眠就不好了，所以本王睡在外间就好。外间那床可不大，你这长腿长手的，难道就不憋屈吗？不会。郡主，我听说过几日就是太子选定太子妃的时间了，你会去参加吗？你觉得我能拒绝吗？怕是不行。太子那日必定是做了十足的准备，想要定你为太子妃的。你可有应对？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没错。你可以让我怀孕吗？啊？我怎么让你怀孕啊？我又没有那物件。我说的是，你可以改一下我的卖相，让我假怀孕吗？我就不信了。众目睽睽之下，太子还能忍气吞声的戴上硕大的绿帽子，将我迎娶进太子府。更改你的卖相很容易，我随便调点药给你服用就可以了。但是我觉得，你如果这样说了，太子却反而会顺水推舟，认下你肚子里的孩子。到时候你妊娠之期一到，准备从哪里给太子弄出来个孩子呢？也是，他什么都准备好了，现在就等着我往里跳呢，哪能轻易退缩呢？臣妇听说海燕郡主不想成婚的念头早已根深蒂固，臣妇们能劝得动他吗？若是劝不动，本宫还请你们来做什么？你们在家中如何调教心腹，今日便如何调教郡主，不必拘谨，更不必留情。太子和海燕郡主的婚事必定得成。海燕郡主，翼王妃到。我问的是对我有什么好处，而不是坏处。哎，这怎么能说是坏处呢？女人只有嫁了人才算有了家，你若是终身不嫁，日后谁能给你养老送终？谁能终身陪伴你不离不弃？我若不嫁人，我就是皇上亲封的郡主，整个敦王府都是我的。可我嫁的人，不仅要终身被毁掉梦想囚在后院，还得事事谨小慎微，并且若是我丈夫生出二心想要纳妾，我还得费心费力的给他张罗纳妾的事宜。那我好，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我端端的要受那个罪干什么呀？我就安安稳稳的做我的海燕郡主，不好吗？郡主怎能如此说？女人的天性便是相夫教子，延绵子嗣。你若是不生孩子，便不配做女人。更何况，你若是不生儿子，今后谁给你养老送终？哼，抱歉，我只是忽然想起了一件很好笑的事情。不知是什么好笑的事？我儿子认了个干娘。我也想到了一件很好笑的事，不知是什么好笑的事儿？我认了个干儿子。哼，就算是有干儿子又如何？那毕竟不是自己身上掉下来的肉。就算你对他再为疼爱偏宠，他又怎么会真心实意的对你尊重孝敬，给你养老送终？闻言，陈海燕慵懒的挑眉看他，眼底漫上了几分凉薄的嘲弄。娘娘恕罪，娘娘明鉴，臣妇
臣妇一时口无遮拦，心底却绝无对皇后娘娘、对太子殿下丝毫不敬的意思。哟，今天懿王妃也来了呀。得知皇后娘娘终是大病初愈，臣妾便赶着来给娘娘请安了。哎呀，海燕郡主真是生得一副好皮囊啊，真是花娇柳媚。是啊，如今京都里和郡主年岁相仿的好儿郎可也不多了。哎，说起来，那户部尚书的三公子也是容色俊了。哎，三公子的身份太普通，如何配得上咱们海燕郡主？也是，依照我看呐，郡主如此绝色，便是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做太子妃也是绰绰有余啊。好家伙，吱吱呀呀这么久，恐怕就是为了引出来这一句吧。臣女身份低微。郡主此话差矣，您是皇上亲封的海燕郡主，那可是金枝玉叶的贵人。这世间能配得上郡主您的好儿郎，恐怕也就只有咱们那芝兰玉树的太子殿下了。臣女不敢高攀。哎，海燕郡主和太子殿下那可真是天造地设，郎才女貌啊。真的般配？真的。那太可惜了，我只想常伴青灯古佛，不想贪溺于风花雪月呢。海燕郡主年轻气盛，未经人事，本宫可以体谅。只是眼看着年岁渐长，而且懿王和端王都已有了婚配，郡主怕是也不能终身不嫁吧？为什么不能？嫁人后对我有什么好处啊？嫁了人就不该再抛头露面了，该隐居后院相夫教子，尽心尽力伺候公婆，最好是在张罗着给夫君找几个年轻貌美的妾室，好多多的给夫家开枝散叶。本宫知道你心直口快，并无不敬冒犯之心，所以来人，杖责20。娘娘恕罪，娘娘恕罪啊！这番闹剧惊扰了海燕郡主，真是本宫的过失。不过郡主冰雪聪明，怕是应当明白本宫的意思了，只是不知郡主是否愿意做本宫的嫡出儿媳。若是郡主愿意，那太子妃之位则必定是郡主的，日后本宫的位置也是你的。臣女只怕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落花有意，流水无情，婚姻之事向来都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只要郡主愿意，本宫即刻就能让太子及早定下海燕郡主。可臣女何德何能配得上太子妃之位呢？唉，这门亲事，臣女实在是不敢高攀。郡主不愿，可是已然心有所属了。没有，臣女在等缘分，在等一生一世一双人。郡主应当知道，太子身居东宫，身边危险重重，难免会有女子被送进东宫。但那些都是为了拉拢朝臣和开枝散叶，本宫可以保证，只有郡主的子嗣才是嫡出，也只有嫡出才能继承东陵的皇位，而太子在未继承大统之前，也不会再立侧妃侍妾。可行？敢问皇后娘娘，女子若终身不嫁，难道就不是女子了吗？海燕郡主还真是女中豪杰。臣女突然想起了，臣女父亲还有事交代臣女去做，那臣女就不打扰娘娘养病了。苏寒烟都看愣了，这么直接，这么不给皇后面子，真的合适吗？啊，你看没看见皇后刚才那脸色，像是恨不得将你生吞活剥了。她不敢，我背后站的可是敦亲王府，
唉，也就是苏寒烟背后无人撑腰，软弱可欺。接下来我怎么做才可以把皇后气得睡不着觉？为了早点回家剪视频，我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错过就亏大了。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职工更省钱啊！我看你什么都不用做，就今天的事儿，他应该也是睡不着的。那不行，我一肚子火得发出去。有了，我想跟海燕郡主开设一个女子学堂，教女子读书习武，保护自身。但是开设学堂需要府衙的层层批文，而古往今来都没有女子学堂的先例，我怕那些老顽固不会批给我应得的批文，所以……女子学堂？为什么突然想开设女子学堂？因为皇后今天叫了海燕郡主入宫，来了一出恩威并施的下马威，还说女子天生就该给男人延绵子嗣，除了成婚生子没有别的出路。我和海燕郡主听了都很生气，既想着跟皇后对着干，也想着帮一帮那些女孩，让他们知道天地外面还有天地，人生并非只有依附男人而活这一条路。好，本王支持你。怎么你这么容易就接受了？是本王的王妃，是翼王府中的女主人，所以无论你想做什么，本王都会无条件的支持你。那我要是去杀人放火呢？本王支持。